Joining us today is Republican Congressman Michael McCaul from Texas. He's the ranking member of House Committee on Foreign Affairs. Congressman McCaul, thank you so much for speaking with Voice of America. No, thanks to you. Thanks for having me. I would like to start off the report you have been working on for more than a year, the investigation report on the origins of COVID. The lab leak theory was highlighted in your previous report last September, and now in a new report, you further points out it's time to dismiss the wet market as the source of the outbreak. Based on what you have seen and what kind of new evidence that leads you to think it's more likely than not that the coronavirus emerged from a lab leak accident? Yeah, well, last September, our report came out. We said it was a possibility. Now I believe there's a preponderance of evidence that it did. It was manufactured in the lab and it leaked, most likely accidentally. The evidence we've obtained, you know, since that time, several things. One is that around September, we're starting to see a lot of cases coming in Wuhan to the hospitals. The Wuhan lab actually took their database offline in September, obviously trying to cover it up. We saw the head of the POA, Kim Bio, general, literally taking over the lab in 2019. There were the military world games that took place in October, where we have heard testimony, 9,000 athletes traveling to Wuhan saying it was on lockdown. And then many of these athletes leaving Wuhan with flu-like symptoms consistent with COVID. In addition, we had three of the researchers at the lab hospitalized with flu-like symptoms. Finally, it's pretty clear now with open source documents and papers that were written by this Dr. Xi, or the Bat Lady, with Peter Daszak, that they were involved in this gain-of-function genetic manipulation, attempting to create a very harmful, dangerous SARS-like virus that they could then develop a vaccine for. And then we had State Department cables warning about the safety protocols that were not taken at the lab. We've also found out that this should have been done at a BSL-4, but it was done at BSL-2 and 3 labs, not really sufficient to safeguard. And then finally, the WHIV's own director was raising questions about the safety of the lab in September. And then you see millions of dollars being put into the system for additional security measures and to basically air purification, wastewater treatment. It's just very compelling when you look at all the circumstantial evidence in this case. Without China's cooperation and transparency, do you believe a WHO-led international investigation can really get to the bottom of it? Well, I think the WHO was very ineffective in warning the world about a global pandemic. They've been very ineffective in investigating this. At the end of the day, the answer from top scientists are sitting in the archives of the Wuhan lab itself that the PRC will not release publicly. I would ask the Chinese government to release those archive records, because that would be the smoking gun, if you will, because if that archived data that they took offline in the middle of the night in September actually directly corresponds to COVID-19, then you've made your case as a prosecutor, which I served for many years. It's incumbent upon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to comply so we don't have this happening again. Mm-hmm. Chinese state-run media, Global Times, launched a petition and claimed that over 10 million Chinese citizens had signed a petition demanding WHO to investigate Fort Detrick in the U.S. What's your take on China's rejection and their new narratives on COVID origins? Well, they're going to lie and say it was the United States military or blame it on the United States. It's absolutely false. I've looked at a lot of the geospatial satellite data. Something was happening in Wuhan, and according to the athletes that came in that testified about the conditions there and actually contracting a SARS-like virus,
and taking it back. That was the first super spreader, was actually in September. But they're going to lie about this. And the truth does lie in those archive records, which I would they probably will never release that. We know they detained the doctors to silence them. We know they destroyed lab samples to, you know, the cover up was extraordinary. And, you know, you don't, you know, being a prosecutor for many years, you don't cover up something this extensively unless you got something to hide and you're doing something wrong. I can tell you this did not come out of the United States. I think it's very clear. And even Dr. Fauci will tell you it came out of Wuhan. Mm-hmm. President Biden actually ordered a 90-day review by the intelligence community. And has the Congress been informed about the latest of the investigation? No, they have a timetable, we think, by the end of August. I would hope that that report would be shared with the Congress. And I know some of this will be classified. My report has a classified annex to it. But I would hope our intelligence community will work with members of Congress really just to get to the truth. And I think they're going to be taking a look at my report and hopefully, you know, in their assessment about what happened. You know, they were taking specimens from bats 1,000 miles away where a lot of these SARS cases came out of originally, you know, back in 2004. But it was very really playing with fire in a laboratory to take these specimens to the Wuhan lab under inappropriate safety conditions, and then genetically manipulating this to make it more virulent, more transmissible, and contagious. If the intelligence community, in the end, reached the same thing that you have, what should the U.S. do, and what should the world do? Well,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really needs to stand up and. And the PRC's defied the WHO and their investigation at every given turn. I think we need top scientists from around the world to have access to the lab, to get access to these database archived records that would establish the truth here. And I think the United States and, you know, we should be looking at sanctions against Dr. Xi and those involved in this very deadly experiment that was taking place. And they need to be held responsible. You said before that this whole episode of pandemic really caused America to take a sober look in our relationship with China. As the U.S. now is recovering from the pandemic and seeing what happens, what China has done, how would you describe the future relationships between the U.S. and the PRC? Well, it's very tense. I talked to, you know, Secretary James Baker. You know, back in the day, we tried to bring China into the family of nations as a responsible partner. And we tried to work with them to hopefully they could move towards a democracy. And you know what? As he told me, it just didn't work. And here we are, you know, decades later, they have a second largest economy, the greatest global challenge to the United States and our allies, both from an economic standpoint and military standpoint. Their Belt and Road Initiative is across the globe. And I think to your point, COVID woke the American people up. They didn't realize, by the way, that we were so dependent on medical supplies coming out of China, or they cornered the market on rare earth minerals, or the advanced semiconductor chip, the Chips for America Act, so we can produce more of these chips that are in everything from your iPhone to the F-35. And to protect our national security here in the United States. These are things that we are looking at in the Congress. And we're also looking at capital flows that come out of the United States and directly fund the PLA itself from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n finally, you know, the idea that we have American taxpayer dollars going into the Wuhan lab to fund this very dangerous research, I think most Americans didn't know that or understand it, and they don't tolerate that. Mm-hmm. And that concludes our interview today with Congressman McCaul. Thank you so much.
欢迎您收看美国之音的时事大家谈，我是林峰。在拜登总统要求美国情报界在90天内向他汇报新冠病毒起源的调查结果期限到来之际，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独家披露，美国情报部门呢是正在审阅一个包括这个大量的基因数据的一个资料库，那么这可能是揭开新冠病毒起源的关键。而在此之前呢，美国众议院共和党人公布了新冠病毒溯源调查报告的一个更新版本。这个报告称呢，大量证据显示病毒是源自于武汉的病毒研究所，而且病毒早在2019年9月呢就已经存在了。北京方面对此是予以反驳，中国的外交部发言人呢称这份报告是完全基于编造的谎言和歪曲的事实，而中国官媒环球时报发起的一份这个所谓调查美国洛克里克堡生物实验室的这个联署活动呢，是到现在为止征集到了2500万这个签名了。那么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也是在近期宣布呢，中国将在2021年努力向全球提供20亿剂的这个新冠疫苗，并且向这个新冠疫苗实施计划，也就是 COVAX 捐赠1亿美元。那么美国的新冠病毒溯源努力最终会得到什么样的一个结论？那么这个结论将如何影响美国与中国以及中国与世界的这种关系？而且北京呢宣布向国际社会提供大量的这个新冠疫苗啊，能够收获什么样的政治成果呢？时大谈今天非常高兴为您邀请到两位嘉宾就这些话题呢进行讨论。第一位是人权组织公民力量的创办人杨建立博士，欢迎杨博士。主持人好，大家好。我们今天第二位嘉宾是台湾华人民主书院理事长曾建元博士，欢迎曾博士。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先来请这个先来谈一谈这份报告啊，就是上个星期啊国会这个众议院共和党人的这个报告。杨博士就是您怎么看这个报告所得出的一个结论？不过呢，在您回答之前啊，我想就是先来听一听我们上个星期呢，美国之音也独家专访了这个报告的这个起草人之一，就是迈克尔众议员。我们来听一下众议员迈克尔是怎么说的。Yeah, well, last September our report came out. We said it was a possibility. Now I believe there's a preponderance of evidence that it did. It was manufactured in the lab and it leaked, most likely accidentally. The evidence we've obtained, you know, since that time, several things. One is that around September we're starting to see a lot of cases coming in Wuhan to the hospitals. The Wuhan lab actually took their database offline in September, obviously trying to cover it up. We saw the head of the POA, Kim Bio, general, literally taking over the lab in 2019. There were the military world games that took place in October, where we have heard testimony, 9,000 athletes traveling to Wuhan saying it was on lockdown, and then many of these athletes leaving Wuhan with flu-like symptoms consistent with COVID. In addition, we had three of the researchers at the lab hospitalized with flu-like symptoms. Finally, it's pretty clear now with open source documents and papers that were written by this Dr. Xi, or the Bat Lady, with Peter Daszak, that they were involved in this gain-of-function genetic manipulation, attempting to create a very harmful, dangerous SARS-like virus that they could then develop a vaccine for. And then we had State Department cables warning about the safety protocols that were not taken at the lab. We've also found out that this should have been done at a BSL-4, but it was done at BSL-2 and 3 labs, not really sufficient to safeguard. And then finally, the WHIV's own director was raising questions about the safety of the lab in September. And then you see millions of dollars being put into the system for additional security measures and to basically air purification, wastewater treatment. It's just very compelling when you look at all the circumstantial evidence in this case.
好，杨博士，就是我们刚才也看听到这个迈克尔众议员他讲的这样的一个结论，基本上就是说是认定啊，通过这份报告他们来认定这个源头就是武汉病毒研究所。我想请您来帮我们解读一下，简单解读一下，就是说这份报告里面有多少是新的内容，而且他这些这个他所谓证据啊，有没有所谓这种实锤的证据呢？好，这个报告呢是由美国的众议院共和党的研究小组做出来的。我们呢，就是我本人呢，和这个小组也有很多的互动啊，包括这个提供我们的一些建议以及信息，所以我一直知道他们在做这样的一个研究报告。这个报告出来以后，我已经这个详细读了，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报告。这个报告呢，从不同的方面啊，收集了所谓的优势证据。所谓的优势证据呢，它不是说我把这个证据就确定就一定是武汉病毒研究所泄露的，但是这种证据呢，就是从各个方面都指向了那个结论，所以从各个方面来收集这个优势证据，包括啊，2019年9月份武汉病毒研究所的一个数据库，非常重要的蝙蝠这个病毒收集的基因数据库突然消失，而且对这个数据库的解释有各种不同的版本，包括中国的科学家和美国介入中的其中的科学家的前后解释都是矛盾的，这里就说明是有掩盖，为什么要掩盖。另外从这个武汉病毒研究所的整个管理制度以及他以前所出现的各种管理上的纰漏啊，进行这个推理。然后呢，再一个就是武汉病毒研究所与美国的这个一些科研机构还有一些生物学家的合作，进行了这个所谓的功能增益的这种研究，这个是从开源的信息上他们发表的文章里已经完全确定，所谓的功能增援就是把一个不感染人类的病毒进行一些功能的增加，使得能够感染，然后以防止未来可能病毒通过自然的这个演变感染到人，这么的一个研究。这个研究是非常危险的，这个危险的研究呢，在武汉研究所是常常是在 P2 和 P3 就是二级和三级的这个研究室里进行的，这是非常不严格的，就是泄露的可能性是非常大，是非常危险的。另外在通过中国政府不断的掩盖，在每个时间点上不断掩盖，以及所有介入这个其中的一些科学家的先后的矛盾，这样的优势证据指向了这个病毒可能最大可能是从武汉病毒研究所泄露的，所以这个证据呢是这个报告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比任何以前的报告都更加详细，证据都更加充分。但是毕竟这个报告不能做一个一锤定音的报告，原因是没有一个实锤证据，我们只能说有优势证据，但是没有实锤证据。看了这个报告，人们还不能够100%的有信心来下这个结论，所以病毒研究所泄露这个病毒的这个假说仍然是个假说，只不过给大家提供了更多的优势证据，使大家进行进一步的研究和调查。所以我觉得现在还是个开问题，还是公开问题，需要大家以公开的心态来进行研究，而尤其是中国政府在这个情况下继续啊阻止人们对这个问题进行研究的话，这是对人类的整个安全的不负责任。嗯，好，谢谢杨博士。就是我也想继续再追问一下，就是说这个刚才你也谈到，就是说还是很遗憾没有这个所谓实锤证据，就是那个用英文来讲就 smoking gun 的那个证据哈。但是我们也知道，众所周知，这个原因就是说这个中国是阻挠这个调查，去这个实地的去调查，而且最近是又阻止这个世界卫生组织进行这个实地的这个调查。但是呢，与此同时，虽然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报告，而且这个内容也很丰富很具体，就是为什么我们看到这个美国国内特别是这个就是民主党一方啊，他们对这个报告反响并不是很强烈呢？这个原因是不是还是缺乏所谓实锤证据呢？我觉得这是最主要的原因。刚才我讲了，这个报告是最详细最集中的啊，对这个问题进行了这个分析，搜集了基本上所有的开源信息，但是这些开源信息虽然没有以前没有集中，
但是已经散布在各个地方，很多人你都看到过，像我自己我已经读到了很多，所以看这个报告的时候不感到非常的惊奇，所以它是个重要的报告，但是它不是实锤性的给大家带来根本看改变根本看法的一种报告，所以大家就像出了一本不错的书，但这个书不是一个革命性的一样，所以它反应不会那么强烈。好，谢谢杨博士。曾建仁博士，我也想听听您对这个报告的看法，就是说这个报告刚才杨博士也谈到，他是国会众议院共和党人来这个调查，然后才编写的这样一个报告。您的看法是什么？而且为什么就是说这个国际社会似乎是反应也不是很积极啊、是不是也是这个原因在于就是说没有这种所谓这种 smoking gun 或者实锤证据？我想没有实质的证据，当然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啊。但除了这个之外呢，这个报告是由美国的共和党来制作。那我们知道就是说在就是说中美在针对这个武汉这个病毒的起源呢，其实是各执一词啊。那世界卫生组织呢，在这个问题上面呢，他也没他事实上到目前为止呢，还没有能力进入到中国这个武汉这个现场来进行这个实际的调查所以呢也就是说在实质的证据没有办法能够这个获取的情况之下，那中美的这个双方这个争执呢，那当然就会这个让他各自的这个立场或者他这个立场的这个支持的这个支持者民众或者国家呢让他更加的振振有词因为终究他缺乏了一个其实我们要讲就是说一个实地的一个调查，另外呢就是这个客观中立的第三者其实也许世界卫生组织本身呢也许是可以扮演好这样一个角色，但是呢这个客观中立第三者呢的这样一个角色还没有出现所以使得这份调查它的这个公信力还没有得到进一步的这个支持所以但是他提出的的确提出了这个重大的一些问题，那这些问题呢那么这有待于这个中国政府呢来进一步的澄清毕竟呢在美国的这一方面呢他已经善尽了他的举证责任那么所以呢现在应当是到了这个举证责任导致也就是说中国方面呢必须针对这些重大的疑问他要提出他的这个辩解但我想最重要的就是说我们大家都在看这个中国是不是能够这个就是说尊重他的这个国际责任，也尊重呢世界卫生组织在这个全球的健康和防疫上面的这种超然这种地位超然的角色那么容许呢世界卫生组织的专家能够真正的到中国大陆或者是说中国所指控的美国的这个实验室呢，都能够分别来进行了实地的这个勘验实地的调查，那么这样才能够让这个真相水落石出。谢谢曾博士的点评。杨博士，就是如果说这个报告还缺乏所谓的实锤证据的话那么上个星期另外一个发展就是说呢，这个美国的情报部门，这是据美国 CNN 的这个独家报道说这个美国情报部门是获得了一个病毒基因数据库。那么我们从这个中国官媒的这种反应来看我们基本上可以断定这个数据库的确就是来自于这个武汉病毒研究所。那么这样的一个数据库落到了这个美国情报部门的手上您认为会不会让北京感到有一些紧张了？那么这个数据库对于这个溯源，还有就是说就是特别是我们所说这找到病毒源头您认为会带来什么样的这个作用，会有什么样意义呢？目前我们还不知道到底是美国的情报部门拿到了哪一个数据库。在刚才我们所讲的美国众议院的共和党研究小组出的这个报告中，有一个数据库成为这个报告的一个核心，也就是2019年9月份在这个武汉病毒研究所的网站上它的这个数据库里边消失的那个数据库那个数据库呢实际上就是
多年以来这个研究所所收集的蝙蝠的病毒信息的几乎所有的基因的数据都在里边，就在2019年的九月份下架了。那从他的报告里边可以看出来，美国有个科学家叫 Daszak， 也就一直和武汉病毒研究所合作那个 Daszak， 他应该手中有这个备份副本。那如果这个推测是正确的话，我觉着可能美国的情报单位已经得到了就是这份这个数据库。如果是得到了这个数据库的话，我觉着对于这个溯源可能是最根本的，因为在这里边进行比对，因为它是里边有22000个数据，很大的数据，那要进行比对去计算。现在这个据说美国的情报部门在进行这样的科学的比对，你要比对出来其中有一个和某一个的这个和这个我们在外面这个流行的这个病毒配上了，这个就基本上可以说明就是武汉病毒研究所泄露的。所以如果是那一个数据库的话，我觉得这是至关重要，我觉得美国得到那个数据库的可能性非常大。虽然 Daszak 啊和武汉病毒研究所有多年的合作关系，而且病毒疫情爆发以来他一直为武汉病毒研究所为中国政府开脱的责任，但是他毕竟是美国公民啊，当他这个面临着一种帮助一个政府或这个研究所在犯违这个反人类罪的时候啊，美国可以起诉他。在这种情况下，可能他会用提供证据来换得对他这个罪行的这个惩罚。这是我的一个猜测啊，这种猜测非常的这个wild， 非常的可能，也许不是这样发生的。但是从这份报告我们看出来，就是说这个科学家 Daszak 手中可能有副本。如果他有副本，美国的这个情报部门就很容易得到这个数据库，而这个数据库对于溯源是非常重要的。好，谢谢杨博士。的确我们这个掌握的一些信息来看的话，这个达萨克，也就是这个 EcoHealth Alliance， 这个他的负责人呢，应该跟武汉病毒研究所有很多的这种合作。其实他这个报告里边还提到另外一个美国科学家，也就是这个北卡罗来纳大学的一个实验室的一个教授，叫Ralph Barrick， 那也是另外一个人物啊。我们注意到，就是最近这个中国官媒上经常会提到这两个人，那现在也在甩锅，把这个责任呢是推卸给这个北卡大学的这个教授。我想听听曾博士您的看法，就是说您认为这个数据库对于这个破解这个病毒的来源会不会有推动作用？特别是现在啊，就是拜登政府就提出来这个拜登政府提出来90天的一个溯源，这个期限可能快到了，这个时机也是不是很耐人寻味呢？如果能够确认哈，这个数据库啊，这个它的这个资料呢，没有疑问的话啊，也就是说和武汉的实验室啊，它原先呢所下架的这个内容是一致。如果能够确认这一点的话呢，它其实它就是一个直接证据啊。那所以我想这一点呢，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啊。那当然呢，这个它的证据力呢，必须要有一个具有公信力啊的一个权威的一个机构啊，来进一步来加以认定啊。所以我想这个部分的确还是需要有这个就是第三方啊，那么让这个来进行这样一种认证呢，才能够渡这个中国方面的悠悠之口啊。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啊，那避免了这个中国方面呢，在这个地方一直打这个乌贼战啊，说最好的方法呢啊，就是要有一个这个客观的中立的一个这个证据认定还有事实认定的一种程序啊。那么我想这部分呢，才能够真正的来解决这有关的这方面的争执。好，谢谢曾博士。杨建立博士，就是我们看到就是中方啊，也是在因为现在一些报告啊，还有一些这些数据啊，一些很多的这个发展，特别是这个美国情报界可能很快
就是要公布这个他们这个90天的一个调查的一个结果，至少是一个初步的结果。所以现在我们看到中国的官媒动作非常多，每天都会有很多的这种文章，包括大小公号啊，都会发文章啊，来批驳这个美国是这个所谓病毒的来源。特别是就是说这个中国官媒官方外交部都在炒作的一个就是德特里克堡这个陆军实验室啊，他们说这个才是这个制造新冠病毒的源头。而且环球时报呢还搞了一个这个万人这个联名这个联署签名这个活动啊，还搞有2500多万人的这么一个签名。就是说为什么中国会一直要咬着这个德特里克堡不放，因为我们之前也跟您在做节目的时候就是谈过这个问题，就是给人的感觉现在美国的回应好像不是特别的有力。就是为什么您认为为什么美国没有一直特别正面的去回应中国所说的要求去调查这个实验室的这种要求呢？好，对于这个病毒源头啊，我自己有几个假定，其中一个假定就是我认为中国政府已经知道病毒的源头的答案啊。从2020年1月份，就是这个疫情刚刚爆发的时候，习近平就亲自下令对源头进行这个调查，而且动用了大量的国家资源啊，在这个秘密的程序下进行这个病毒源头的调查，从云南到贵州一直到武汉一条线做下来，到现在已经都1年半了。我相信以中国这个生物科学的水准，再加上这个资源的庞大的资源投入进去，再加上习近平一天不知道病毒源头是病毒是如何发生，他自己都会寝食不安。所以他那个非常强的命令要了解，要调查，所以我相信中国政府已经知道了。这当他知道了这个病毒的源头的时候，他的掩盖就是自然的了，而且用各种办法进行掩盖，不然的话总要他有一定的开放性，现在一点开放性都不给你。好，这是我的一个假定。在这种情况下呢，他就开始要甩锅，就是打这个不是信息战，打假信息战。这个假信息战中呢，其中一个核心就是这个德特里克堡，美国的这个生物研究基地。它锁定它的原因是几个。第一，它是美国最重要的研发生物武器的一个基地。至少在50年代、60年代，可能70年代还进行这个非常活跃的这个生物武器的研发。现在有没有不知道了。这个病毒研究所呢，这个出现过泄露事件在历史上，而且在2019年的七八月份被这个停止运行。后来发现停止运行的原因呢，是它一个蒸汽消毒机不合格出现了问题。那个修复了以后啊，在2020年的一月份就恢复了，所以再加上呢，这个2019年的十月份在武汉的军人运动会本身现在也成了一个风暴眼，成为大家说一个传播，到底是通过这个运动会传到世界上呢，还世界把病毒通过运动会带到中国去。所以自然的这个军事生物武器研究基地就和美国的军人联系在一起了。所以这就是赵立坚他引用了，实际上在那赵立坚说之前，俄国支持的一个加拿大的一个组织已经把这放出来了，说这个病毒的源头就是德特里克堡，然后伊朗也炒作。那赵立坚用了这个东西就说病毒实验是美国发生的，然后有军人带到这个中国去的。这个是他假信息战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为了甩锅。但是为什么美国没有回应呢？因为你这件事情不值得回应，你连任何一个认真的科学家都不会回应这种东西。WHO 也没回应，就是世界卫生组织也没回应，因为它不值得回应。原因是什么呢？如果是那个病毒研究所泄露了那中国政府还说，有报纸还讲说当地的居民逃散，我就隔离这个病毒研究所大概就50-60 miles的距离50-60英里的，没看到任何人都有逃散，这完全是胡扯。就是说如果首先是这个病毒研究所泄露的，那爆发地，疫情的爆发地不是武汉，而是美国的马里兰，对不对？对。如果不是他泄露，是他带到中国去的，那你要问动机是什么？如果你找不到动机，
就像你说中国在释放了生物武器一样，是就是阴谋论，你找不出来动机。你虽然觉得他这个动机可以说，但动机是不是和自己的利益发生极非常直接的冲突？如果这个动机和自己的利益发生直接冲突了，这就不叫动机。所以他说美国军人把病毒带到中国去，这个不符合任何的这个逻辑，因为从动机上就像说中国释放生物武器一样，不符合逻辑，不符合动机的这个任何的分析，所以没人科学界不会把它当作认真的一个说法，所以WHO 不会回应，美国也懒得回应，我觉得这太离谱了。就是好，谢谢杨博士的分析。曾博士，对不起，曾博士，就是现在中国官媒的其实我们看到中国官媒其实已经比较紧张了，因为我们刚才谈到就是每天都会有这个官媒啊，大小官媒还有这些这个大 V 啊什么都在讨论这个事情，说这个病毒是来自于美国等等。又在说呢，说这个美国是在所谓叫政治溯源。那他的说法是呢，就是有一种说法就是说呢，说人类历史上爆发过很多次大规模的疫情啊。那为什么只有单单是这一次就是要求反复溯源？他说世卫组织已经来过一次了，那现在又要再来。那他就说那个会不会没完没了的搞下去？那他说是这个美国在借题发挥，跟中国故意跟中国过不去。那您的看法是什么呢？是不是美国就是针对中国搞这个病毒溯源是搞过头了呢？我想这个病毒溯源是非常重要的哈，因为现在这个时代是全球化的时代啊，这个人类的世上在面对这个这个无形的战争呢啊。那么人类是一个命运共同体啊，生命共同体。那世界卫生组织呢，的确啊，他之前曾经有专家的这个组团呢，到中国大陆去，但他并没有啊实地的进入这个武汉这个实验室啊去有机会啊来从事啊这方面啊哪怕是说替中国政府来澄清，连这样的一种行为呢他都没有办法去完成。所以我想如果说这个病毒呢是由美国的军人啊他要参加运动会啊从美国带到武汉，那我想除非好像这个有种可能啊他把病毒啊放在一种容器里面啊，然后故意到中国大陆啊来故意释放。否则的话呢，这个旅行的过程当中啊，这个病毒呢可能就因为啊人与人的这个接触啊它就扩散了啊。可是呢这个我们到目前为止啊并没有看到啊有这样的状况。况且好像在我们台湾啊，我们在这个网络上啊我们也看到啊从中国大陆来的啊相关的这方面的这些讯息呢，他们都言之凿凿的说这个带病毒到中国的那个美国的这个军人的运动员呢他的名字在哪里，住在哪里啊，然后呢他们现在已经遭到什么样的一种命运了啊等等等等啊，言之凿凿啊。那事实上那个我也看到这个网络上啊，那么这个当事人被指责的这个当事人呢啊他出来澄清啊，他人还活得好好的啊。所以但是我想这些讯息呢在中国大陆的这个民众啊他并没有办法啊这个啊完全去获取啊，所以他这个大陆民众也是在这个这个资讯呢啊封闭的情况之下啊，那么他做成了这样的判断啊，这当然是这个中国政府啊他这个资讯的控制的一种结果啊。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呢真的是需要啊国际的这种力量啊，大家共同啊来想办法呢啊这个当然美国政府在这个问题上面都要陪着中国政府来玩啊，这样才能够让这个真正的让这个中国政府在面对这个国际的一种这种调查要求公开的这种情况之下他才能够俯首来认错啊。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真的是我们国际的力量啊，这一定要这个在这个问题上面一定要团结在一起，因为你这个不是说专门针对中国啊要对他就责啊，而是这个事情上面啊，如果有任何当初啊武汉实验室他在这个管理上面或者在那个他的整个实验的这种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啊，今天的这个讨论只能进行到这儿了。
再次感谢杨建立博士和曾建元博士参加我们讨论，嘉宾发表的是个人观点，不代表美国之音。感谢各位的收看，我是林峰，我们下次节目再会。世卫组织在七月中旬提出要进一步调查新冠病毒是否来自武汉实验室。七月三十日，中国官媒中国新闻网随即发出一篇引述瑞士生物学家的说法，说美国施压世卫组织，溯源恐成政治工具的报道。报道引述一位名为爱德华兹的瑞士生物学家，他爆料称有世卫组织的消息人士告诉他，拜登政府正不遗余力地重建美国在世卫的影响力，并试图主导关键议题，比如痴迷在溯源问题上攻击中国。这则报道很快广发到中国各大官媒及互联网平台，但问题是这位瑞士专家根本不存在。8月10日，瑞士驻北京大使馆发布声明，声明说这位所谓的瑞士生物学家新闻是错误的，瑞士没有这个公民，这位不存在的专家更不可能发表学术论文。而且经过瑞士官方查证，爱德华兹的脸书账号是在7月24日才开通，账户好友只有三位。北京之春荣誉主编胡平说，因为世卫是正式提出要在中国进行第二阶段调查，重点还是这个实验室泄露这个假说。另外呢，我将在本月底公布关于新冠溯源的这个调查的报告，那么这给中共当局非常大的压力。所以在这段时间以来呢，他是乱箭齐发，就什么招数都使出来了，就是把你水搅浑了，你有东西要藏要掩盖才会搅浑嘛，欲盖弥彰。瑞士官方要求媒体立即删除并刊登更正启事。本台记者在10日查阅假新闻的最初来源中国新闻网，文章已删除，但是大量转发的文章仍存在于多数的中国门户网站平台。除了中国官方与官媒动作频频，几家带有官方背景的中国智库也加入针对疫情溯源的甩锅大队。8月9日，中国人民大学重阳金融研究院、泰和智库和海国图志三家中国智库发表一份题为《美国第一：美国抗疫真相》的报告，号称是全球第一份最严谨的研究。报告直指美国是全球第一抗疫失败国、全球第一政治甩锅国等8个全球第一。报告还污名化当下疫情溯源的努力，创建了一个新词“溯源恐怖主义”。指控拜登政府将病毒溯源政治化。在美国的前外科医生、独立时评人何岸全告诉本台，在疫情溯源上，拜登政府明显做得比特朗普政府更具体、更循序渐进且有备而来。而从全球公卫的角度，疫情溯源的重要性在于防范下一次灾难的发生。溯源为什么重要？就是因为有损失、有伤害，要找出元凶，是一个警示。如果每个国家都像中国政府那样，一开始掩饰、隐藏，然后推脱，然后贼喊捉贼，那个全世界人民现在人民秩序还能维持下去吗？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日前与世卫秘书长谭德赛会面，两人即针对第二阶段的新冠病毒溯源计划进行讨论。布林肯表示支持 WHO 在中国的溯源调查，强调调查应该及时，而且由专家领导，不应该受到中国政府的干预。美国总统拜登5月要求美国情报部门在90天内提出新冠病毒的溯源报告，在8月26日期限将至前，美国有线新闻网8月5日报道，引述数名知情人士透露，美国的情报单位已经取得并正在研究解密大量出自中国科学院武汉病毒所的研究基因数据。报道称，解密这些数据能够提供病毒如何随时间变异的线索，以及是否有人为操控的痕迹。报道提到，中国政府先前一直拒绝把原始数据交给世卫组织，并在网络上移除相关资讯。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唐佳杰，华盛顿报道。吴作兰先生您好，一直以来中国界所谓洋人的笔和嘴说出他们想说的话，其原因是什么呢？这个是这样，他们自己的媒体的公信力呢是已经是
大大的弱化了。所有的人都知道中共自己的媒体是在自说自话，完全是一种宣传。那如果有国际性的媒体，其实他们潜意识的都知道这个国际性的媒体是有公信力的，他们是独立于政府的，特别是西方的科学家不为任何人所左右，说出来的话就是独立的立场。如果这些人能出来替共产党说话的话，那他们是觉得是非常有公信力的。然后国内的那些粉红们或者国内沉默的大多数们，不知道国际社会是个什么状态的人，一下子觉得这个他们都出来替中国政府说话了，证明美国政府确实是在利用这个疫情，利用这么一个病毒源来打压中国政府，中国政府是无罪的。他是基于这样一个逻辑，那基于这样一个逻辑，他其实在国际社会他是很难找到一个科学家在这样一个时间段公开站出来，因为科学家是非常严谨的，他在没有拿到真正的信息之前他不可能出来说话的。那这样一个冒名的事件他就出现了，那就突然就来一个瑞士的这样一个科学家在脸书上面发布这么一个东西。这个策划的话是不是一般的五毛，因为他这个后面还有一些专业的背景或这个语言的背景，就有一定的门槛，是不是一般人的作为。他现在就成功的利用了这个，然后国内的各个媒体就纷纷的转载。但是呢，我从自媒体上面，就是微信上或者一些自媒体里面也可以看到很多人就嘲笑这种行为，说这个东西是上无嘛，这个人的这个背景没有，这个国外的其他的媒体也没有，无法追踪，这所有的信息都无法去佐证，国家主流的媒体就开始这么广泛的使用，非常不严谨的。所以并不是能欺骗所有人，但是它的影响力可能效果在国内已经达到了。国际社会一直就新冠病毒的溯源施压世卫组织和中国政府，认为世卫组织第一阶段的溯源报告没有说服力。美国国会众议院外交委员会共和党议员在8月2号公布了有关新冠病毒大流行病起源最终报告的补充报告，认为新冠病毒是由武汉病毒研究所在2019年9月12号之前的某个时候意外释放的，而去年9月的最终报告指责中共隐瞒疫情。现在似乎关于新冠病毒源头的调查越来越接近真相，而中国媒体宣传被认为也会越来越不顾脸面，以假消息掩盖真相。您的观点呢？这是他们一贯的手法，连这个自然灾害加上这个人为的这个作为出现的洪涝灾害死亡数字他都进行掩盖。他这个他的掩盖，一个是中国政府的一个脸面问题，第二是地方有关责任单位呀，他也多例如去掩盖，这样就形成了一种体制性的一种默契，就不容易把这个盖子揭开。另外这个疫情它更为复杂，因为在武汉病毒研究所的旁边或者它的上边还有一个军事的生化类的这样一个研究机构进行一个配合，这是最严峻的问题，它是不敢揭开这个盖子。这个盖子一旦揭开以后，这个后果就是不堪设想的。这就是他们不允许国际专家前往这个武汉进行一个全方面的考察的根本原因。如果仅仅是一个技术性的问题，仅仅是一个自然性的泄露或者什么，那个中国很容易就开放性的把所有的资料都拿出来。现在释放的可能不是武汉病毒研究所，而是这个军方的有关部门。你看看这个最早的所谓的疫苗试验或相关的这个护讲人，这是军方的呀，是军方的科学家呀，相关科学家呀，这些东西一直没有被主流社会、国际主流媒体去行动问题。为什么武汉武毒研究所那么硬理直气壮地说我们没有，我们也没有人什么什么，他们非常理直气壮。有可能问题并不是出在这个武毒研究所，而是在旁边的这样一个生化实验室是由军方来控制，这是一个关键性的问题，或者是永远沉迷，或者是有待这个国际调查机构去调查。中国对国际社会发出的讲出新冠病毒疫情真相的呼吁极力辩解甩锅，他们难道不担心受到国际孤立吗？这个呢，双重意义。第一个呢，就是自美国这种战狼语言或战狼方式呢，就是自美国无法应对，是吧？如果实验室都有可能泄露，那美国实验室也有可能泄露，那就对美国进行一个调查。这是一个，那对美国进行调查必须要有个理由，那理由它就是说美国的这个武汉这个军人会的时候。国际军人会的时候，有这个参会人员，美国的，染上了这个病毒，
那其实当时已经媒体有报道，这是一种疟疾，就是打摆子，而不是传染了病毒。如果当时他们在中国感染了病毒，那么就会留下一些样本，就是对这些样本或者是当时的医院记录进行一个调查就可以了，而不需要去调查美国的这样一个生化研究与机构。所以他这个调查是非常简单的一种调查就可以完成。另外他做出这样一个声势或姿态出来，他更多的还是为了国内的宣传，但是所有的国民听到他声音的人相信中共是无辜的，美国是有罪的，他还是把矛头啊，把这个罪恶呀指向美国。他现在是整个的在掀起一场这个反美的这个舆论战，把一点可以科学解决的问题变成一个政治事端，升级到这样一个高度，然后变成一个全民性的一个反美的一个情绪，他以此来通过这种仇恨来支撑共产党的合法性。有的网友评论，借洋人之口为中国政权洗地是中国的特色，是中共一直的习惯，您的看法？这是有传统的，这个是传统是比较悠久，就是1930年代，就是斯莫特莱、斯诺啊、安娜罗伊斯斯特朗，他们就是中共的大外宣。红星招摇中国那本书对于整个西方左派甚至西方政界对罗斯福都产生了深刻的影响，甚至影响到这个整个的这个当时的美国政府对中共的态度或对国民政府的态度。共产党利用大外宣是非常成功的，有传统，然后呢现在的这种形势下他还是沿用了以前的这样一个套路。中国政府它主要的问题是没有底线，它就没有底线，它就是这种功利性的这个救活性的这种利用媒体，长远的其实也是自掘坟墓吧，就是失信于天下。感谢旅美独立学者吴作来先生接受美国之音的连线采访。新冠疫情在中国再次爆发，以及中国在冬奥会上的表现，是德国媒体目前关注的话题。德国《民进》周刊认为，迄今为止，中国比任何一个国家都更好地抵抗了新冠病毒，但德尔塔变种毒株传播能力快，对北京的零新冠感染战略带来了新的挑战。为了重新控制病毒，中国现在打算让德国 BioNTech 疫苗来帮助自己。德国 NTV 电视台认为，新冠病毒从中国走向了世界，而现在该病毒变种又再次控制了中国的某些地区。该国希望通过大规模测试和严格的封锁措施来捍卫其新冠感染零战略，这引起了轰动。中国的封锁可不是给孩子们过生日，虽然在发生新冠病毒紧急情况时，民主国家有许多例外，但中国的封锁意味着人们真的被关起来了。北京继续执行严格的零新冠感染政策，这包括相当完整的措施、严格的隔离规定、个别城市之间的旅行禁令以及封锁街区或整个城市。适当的机制已经形成，中国本来通过监控良好地控制了病毒，但具有高度传染性的德尔塔变种病毒让监控系统受到压力，看来德尔塔变种毒株甚至可以在中国这个结构紧密的系统中传播开来。专家们认为，中国的感染数字极低是可靠的，尤其是在与欧洲和美国相比的情况下，但专制国家可以通过监控更多的干预其公民的生活。在中国，人们几乎没有任何机会来摆脱这种紧密联系的系统，任何没有接受检测或接种疫苗的人，事实上都不能在公开场合活动，而中国人对更严格措施的容忍度比西方要高，因此任何反对中国政治领导或批评具体措施的人都面临危险。就中国在冬奥会上的表现，NTV 电视台认为，中方谴责将奥运会政治化，但中国官媒却同时在抨击美国人或赞扬自己的运动员，香港和台湾的运动员则受到辱骂。
中国的举措有自相矛盾的一面，而毛泽东则在领奖台上大放光彩。两位中方运动员在颁奖仪式上胸前佩戴了毛泽东肖像，这一举动引发争议，因为这一政治象征可能会因为违反奥运会宪章第50条而受到国际奥委会的惩罚。奥委会都求中国队发表声明，但最终决定不制裁中国队，中方承诺不会再发生类似事件。尽管如此，民众对自己的运动员带上毛泽东像章上台领奖还是表示好感。尽管中国政府像其他国家一样一再重申严格拒绝体育政治化，但中国却自己深陷其中。比如中国驻斯里兰卡大使馆抱怨西方媒体丑化中国一位举重运动员，还有中国强调台湾属于中国。根据中国所得的金牌数，中国本来没必要发出政治的声音，但体育强国之间的竞争总是系统较量的舞台，不管在冷战时期还是在今天都是如此。这是柏林丹兰法国国际广播电台中文部柏林飞鸿专栏节目。中国国家卫健委公布，驻日全国新增125例新冠肺炎，94宗是本土病例，河南占了41宗。其中河南在水灾过后，省会郑州近期也出现疫情，驻日新增的41宗个案，40宗都是由无症状感染转为确诊，另外有一宗确诊者来自于开封市，开封市多地调整为高风险地区。网上流传视频显示，包括公安在内的8个人闯进一名老翁家中，把他按倒在地，并强行张开他的口鼻做核酸检测。另一条网上视频可见，有民众进入北京的时候遇到阻挠。郑州市副秘书长李慧芳周六在新闻发布会上提到，郑州本土患者当中出现了高隐蔽性确诊病例，他说有必要推行多轮全民核酸检测，尽快查清病毒感染者，用最短时间阻断病毒传播。确诊病例为郑州市第6人民医院医生，该病例共进行8次核酸检测，前7次检测结果均为阴性，8月6日检测结果为阳性。有网民表示，突然又要做全程检测，但期间没有执行正确的社交距离，担心因而受到感染。郑州居民郭先生接受本台访问的时候说，郑州市民都要强制检测，他已经做了3次。他说检测的时候至少超过100人聚集，而且大家很密集，担心会因而被传染。10个人为单位，然后有1个人做也是阳性，现在10个人都得再重新再做再确认再筛选。我当然担心了这样的，所以说我们呢尽量的离得远一些。他看到水灾以后，很多楼房底层都被淹没，花了大概1个星期才处理好，当刚恢复又爆发了疫情，估计疫情不会很快结束。郑州居民江女士对本台表示，目前市面上还算是平静，没有抢购物质的情况。她表示自己所住的不是中高风险地区，所以只要有48小时核酸检测证明就可以离开，还是可以出门上班。每家每户每天呢，可以有1人次，有1个人出去采购家里面的这个生活用品，然后超市里面这个蔬菜呀、生活用品吧，都供应的还都挺好的。但我们自己都觉得出去不安全嘛，害怕你人聚集的话，万一谁是那种无症状感染者的话，你不是就麻烦了吗？我们都是买一次东西，没必要天天出去。他表示，郑州大灾以后有大疫，现在也不知道如何是好，只能希望天佑众生。18月8号，河南省共8个地区提升为高风险地区，当中郑州市占了1个，开封市有7个。自从7月20号南京禄口国际机场9名新冠患者被确诊以后，它的传播链至今已经覆盖了大半个中国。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吕希、文海星香港报道。
自从七月下旬南京禄口机场发现德尔塔变体病例感染之后，病毒已经扩散到中国一半以上的省份和北京、武汉等几十座城市。为了控制传染性更强的德尔塔变体，中国政府采取了自从2020年疫情爆发以来更严格的限制措施，包括封锁、隔离、限制出行和大范围检测等零感染措施。那南京疫情传播链暴露出防疫中的哪些缺口？德尔塔变体对中国疫苗的有效性提出了哪些新的质疑？要如何调整零容忍的思维？今天我们邀请乔治城大学国际卫生系主任、莱德公司高级研究员、流行病专家黄志环博士来分析和点评。黄博士，非常感谢您参加今天的访谈。谢谢，非常高兴又回来。谢谢您。那南京禄口机场自从发现了9名员工检测呈阳性之后呢，现在病毒已经扩散到了中国一半以上的省份和几十座城市。那中国这个新一波的疫情有什么样的特点？能不能防止成为全国性的疫情爆发呢？谢谢。所以这个问题是非常关键的一个问题。我看到的这一次的爆发主要的特点呢，一个是数目多，第二个呢是分布广。数目多呢，体现在短短的几周之内，我们已经看到有500多例案例的报告。那这个在前几个月总和都不如这个数字高，所以那么这次肯定是非常严峻的场面。第二呢，分布广，就是我们看到有17个省和很多城市都提供了都有病例报告，那这个也是反映这个形势非常严峻的这个表现之一。那这个武汉是自从去年6月感染新冠病例清零之后第一次出现了这个本土的疫情，北京也是在清零后6个月第一次又出现了新冠病例。那您认为这是有防疫漏洞吗？在哪里？我的感觉呢，就是说这次主要还是因为这个 Delta 病毒的影响。那我们也看在全球的范围内，不光是中国和很多其他亚洲国家，包括欧美一些国家，也都产生了一个新的高峰。所以我的感觉呢，就是这个 Delta 病毒的特性，造成了现在这些过去比较成功的一些控制的手段，现在已经面临非常大的挑战。那德尔塔病毒它有哪些特质？科学家对它有什么新的认识呢？是的，德尔塔病毒还是相对来说比较新。我们现在看来发表的数据并不是太多，但是根据流行病以及最近的一些报道就是这个研究报告来看，那么 Delta 病毒主要呢有两个特性。第一个特性呢，就是说它的这个在人体里面复制非常快，而且非常病毒量非常大。那么这个呢就导致如果病毒量大的话，就会传染力更高。特别呢，它的病毒主要是在上呼吸道范围，就是在鼻口咽和鼻部这方面。所以呢，就是造成过去呢，我们认为是这个病毒的 R0， 就是它的传染因子是 2.5 左右。那去年我们经常说到这个，那现在呢预测是5到8，就是说过去是说一个病人可以在平均来说传给2个人，那么现在呢可以到5个人或者甚至到8个人，所以这样看来就是这个传染力增加非常多。那么第二个特性呢，就是说它可能有更大的这个免疫系统的逃逸因素，所以呢就是现在呢即使过去得过病的人，或者说打了疫苗的人，他的对以后的防范也会有所下降。那么您怎么看在全球范围内疫苗对德尔塔变体的这个有效率呢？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呢，就是大概全球一共有只是有将近一半的人那有得到了疫苗，但是呢这一半人主要是分布在几个国家里面。所以我们现在就是看到有些国家就是把很多国家分成2种，一类国家就是高
这个免疫性的国家，那么另一部分国家呢属于低免疫性国家。那么像中国、美国和西欧的很多国家都属于高免疫性，就是说已经疫苗的覆盖度比较高。那么在欧美的这些国家看到呢，就说即使对 Delta 病毒来说，虽然这个案例还是会继续有增加，但是呢住院率和死亡率是没有增加到那么高的程度。所以在欧美国家，我们看到很多国家就是说的意思说，我们只要保住没有太高的死亡率那我们可能对这个政策来说方面，就是对这个 Delta 的病毒可能更多的像流感病毒的政策，就并没有有大规模的关闭学校或者关闭这个经济方面，只是让大家更小心而已。那现在中国正在考虑用上海复星医药代理的德国 BioNTech mRNA 疫苗来补打第三针。那之前还有很多报道，就是那些主要依赖中国疫苗的国家，比如说像蒙古啊、巴林啊，还有智利，都成为世界上疫情最严重的国家。那现在新一轮的疫情又让很多人来质疑中国疫苗的有效性，您怎么看？我感觉到就是 Delta 病毒，像我们刚才说到的，就是一个因为它的这个特性，免疫逃逸免疫系统的特性，所以对任何疫苗来说都是一个挑战。那么我们看到，像我待会儿会给你提到的这个图一这个表格，会看到在从英国和这个从英国、加拿大和以色列的这个数据表示，那么即使是 mRNA 的这种疫苗，它呢对这个传染的预防还是有所下降的，所以从黑的这个点变到红的这个点，从90%下降到60%到80%。我们现在没有看到就是相应的这种研究在中国的疫苗方面有类似的发表，但是我们也可以以此类推，就是说对中国疫苗可能也会有所减少。那么中国的主要的疫苗是灭活疫苗，那灭活疫苗在过去的数字中已经看到，就是它比 mRNA 疫苗的这个有效性已经是低一些，所以我们可以以此类推呢，就是现在中国疫苗对 Delta 这个病毒的有效性可能会更加降低一些。那现在中国已经是打了16亿剂的疫苗，那在7月份呢，全国的本土感染病例是300多例，那到目前现在又迅速的增加到500多例了。那但这个数字只是美国和英国感染人数区区非常小的一部分，那中国继续采取这种非常严格的控制封锁措施，您认为是否要继续采取这个零容忍措施，能不能长期的有效？是的，中国的政策一直和欧美国家是很不一样的，所以这种零容忍的政策呢，在过去一年之中还是看来是比较有效的，因为几次大概5、6次地方性的这种爆发，都是以这种政策来说，在几周之内就控制住了，所以我觉得对中国大众来说，这个政策的有效性他们还是看到的，所以我觉得短期之内不太可能有改变，因为如果有改变的话可能会引起大家更多的恐慌。但是如果这种现象像这一次一样有多个城市，而且开始的更频繁，或者控制的时间需要更长的话，可能就会造成就是更大的这个花销和这个经济上的影响。那么如果这样情况出现的话，我相信政策制定人会有所考虑。现在中国已经有一些专家和学者在讨论，就是是不是应该改变这个政策，但是我觉得短期之内可能还不会有太大的改变。对，您刚才提到的这个中国的专家，比如说上海复旦大学附属华山医院感染科的医生张文宏，他也说这个南京的疫情是对全中国这个压力的一个测试啊。那他说中国也需要考虑长期和病毒共存。那您认为这项零容忍政策如果要调整，要怎么样来调整？
哇，我感觉这个调整的话，因为现在的零容忍主要是说，如果一旦一个地区发生了疫情，那么马上所有的人全民，就是我们所谓的 mass testing， 就全民要进行检测，而且是多次的检测，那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规模的人群的运动，也是花销很大的，所以是否就是说这种检测率会慢，但是会不会像现在就说很极快连夜就开始做这样的检测，这个有可能会有缓解。另外呢，就是说当地的这个行就是旅行会不会不会像现在这样马上就取消所有的航班，这也有可能有改变。那么第三呢，就是说对国外的一些这个旅行的这个限制会不会有改变。我想长远来说可能会但是就像我刚才说，这些政策在过去是有效的，所以现在估计短期内不会有所太大改变。那新加坡现在提出后疫情时期的这个新形态的防疫措施，就是说重点是要防止和监测那些重症和死亡人数。那很多人就有点不太了解不太理解，那这个对于轻症我们就完全忽视它嘛，就不要再去追踪检测嘛。我觉得也不完全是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像欧美有些国家已经用了这么类似这样的一个想法。那么就是因为现在疫苗呢看来是对重症和死亡有还算有很好的预防措施，但对传染特别是轻症的预防措施已经有所下降。那么长远来说呢，就是我们可能不太可能就是在反复的把所有的国家就是整个有这个封锁的这个前景。那么这样来说呢，就是对轻症的病人呢可能就更多的像流感病人一样就是让大家自己能够有自我保护及时的有当然戴口罩啦，然后勤洗手，然后保持社交距离。另外呢，如果有症状赶紧去检测。那么检测早呢有几个好处，一个呢是对自己来说，我们知道新冠病毒的这个影响性跟它多器官的影响性还是有比其他的感冒平常流感是要严重的，所以呢我们要密切的观察这些症状。那么第二呢，就是说因为这个传染性高，所以我们早知道也可以保护我们周围的和家人呢或者朋友。所以呢就是说虽然政府可能不会说用关闭学校和关闭旅行来减少轻症，但是呢并不是说轻症就可以我们可以就是不管它。那这个轻症，比如说我得了感，我得了这个发生流感性的这种症状以后，我并不知道我是流感还是新冠，那你要不要去检测？是不是要靠民众的自觉呢？是的，我觉得现在很多国家里面是完全是靠大家知道这个新冠的，特别是在每个地区新冠的流行情况是怎么样的，那么有这个感觉如果有一些流感的症状感冒的症状可以尽早的去做检测。那么现在在美国检测还是很方便的，或者是在指定的地区去做免费的检测，或者呢是去要求在家里检测的一些这种 kit 也是非常多的，所以呢我觉得及时检测还是非常重要。那么另一点呢，就是说即使很多有些人不能够打疫苗，或者疫苗对他没有什么作用的话，最近FDA 就是这个药监局又通过了一个新的单抗体的这么一个预防措施，就是说如果我们有密切接触但是又没有疫苗的保护的话，那么单克隆抗体的治疗可以预防这个新冠的影响，这个也是可以我愿意希望能够提到的。非常感谢乔治城大学国际卫生系主任、兰德公司高级研究员、流行病专家黄志环博士的分析和点评。又要喊武汉加油了，一位微博网友写道，武汉疫情这一词条又一次出现在微博热搜榜时，网友们的心情似乎并不能平复。
一位微博网友感叹道，还以为回到了2020年。武汉经开区8月2日通报称，发现7名外来务工人员核酸检测阳性。唐某及其6名密切接触者已被送往定点医院进行进一步诊断治疗。中国当局随即对唐某等人所在工地周边的7个小区及周边路口实行封控管理，进行环境消杀，并对武汉经济技术开发区全区所有建筑工地进行封控管理。网友提供的图片显示，武汉经济技术开发区转口街同德社区也被封锁。紧急通知说，接上级防疫指挥部通知，现对同德社区进行封控管理，居民只进不出，请广大居民朋友务必配合防疫工作，居家不外出，做好个人防护。万家湖、永济等社区的居民委员会也已下发了类似通知，居民同样只能进不能出。为了防止疫情的进一步扩散，武汉市也已于8月3日宣布启动全市全员核酸检测。武汉教育局当天也发布通知，暂停一切线下教育教学及聚集性活动。武汉的疫情只不过是中国新一波疫情中的一环，而中国的新一波疫情始于江苏省南京市禄口机场。7月20日，禄口国际机场在对员工进行例行新冠核酸检测时，发现9名员工的检测结果呈阳性，而这9位阳性病例均为机场负责清理出入境航班的清洁工。据信，这9位阳性病例所感染的是源于印度传染性特别强的德尔塔变异毒株。武汉的唐某曾于7月27日在荆州高铁站候车时，与淮安某旅游团的活动轨迹存在交集。淮安旅游团曾前往湖南省旅游胜地张家界旅游，而在此之前，几名曾途经禄口机场被感染的大连游客也曾前往张家界。传播速度快、传染性强、潜伏期短的德尔塔毒株让中国的零容忍政策面临挑战的同时，也令许多民众陷入了对再次封城的担忧。家住武汉的张先生星期二对美国之音表示，武汉在2020年初曾经历过封城与疫情大爆发，民众虽然对疫情不再恐慌，且官方的应对措施及时，但是大家依旧会担心疫情的再次爆发与可能出现的更多封锁措施。他说，大家确实去超市囤积了一些物资，虽然官方声明说会保障供应，价格平稳，但是大家之前曾经经历过，所以这次就反应很快，就囤积了很多物资。他还担心疫情蔓延后出行不便，也想去某家超市囤积货物，但是看到朋友圈说货架基本已经买空后，只能从线上囤积一些物资。他还说，我昨天晚上特意出去吃了顿饭，我想着后续疫情防控升级，餐厅可能就关了，平时车都进不了侧向的商业街，但是那天就非常空旷，停车位随便找，进到餐厅后也是包场的感觉。去年1月23日，武汉宣布封城，去年4月8日，武汉解除封锁，江城曾经的76天中，许多武汉人经历了生离死别，即便安然度过，封城与疫情依旧是人们心里难以磨灭的一道创伤。武汉作家方方在他广为流传的《封城日记》中，对去年的封城做出了描述。武汉现在是在灾难之中，灾难是什么？灾难不是让你戴上口罩，关你几天不让出门，或是进小区必须通行证。灾难是医院的死亡证明单以前几个月用一本，现在几天就用完一本。灾难是火葬场的运尸车，以前一车只运一具尸体且有棺材，现在是将尸体放进运尸袋，一车上落上几个一并拖走。灾难是你家不是一个人死，而是一家人在几天或半个月内全部死光。本轮疫情目前仍在向全国各地扩散，除武汉外，北京、上海、长沙和张家界等多地都发现了新冠确诊病例。香港大学李嘉诚医学院生物医学学院教授、病毒学家金东彦认为，这波疫情还没有到非常严重的地步。他对美国之音说，它实际上还是比较小规模的，就是现在还是在它疫情的比较早期，基本上都是可控的。圣路易斯华盛顿大学医学院病理学和免疫学副教授何迈认为，
中国的事情不透明，所以目前并没有一个客观的标准来看待疫情走向。他说，中国的一个问题，就最大一个问题，就是说它的那个信息是不透明的，所以我们只能从这个表象上来看，之前到底是怎么回事，它的规模有多大，我们都不清楚。那现在出现这个疫情啊，快速扩散，那之前也许就有，只是现在它可能遮掩不住了，爆发出来了。由于出现了新冠病例，湖南省长沙市也有小区被调整为中风险地区。长沙市民罗女士既担心疫情恶化导致的进一步封控措施，也对自己尚未完成疫苗接种焦虑不已。她几个月前接种第一针时，自己在队伍中排了一个多小时，但最近由于疫情的反复，接种疫苗的队伍比平时都要长许多，自己尝试了多次也没能接种上第三针疫苗。他说，前几天开始要去打第三针，就我已经尝试了三次了，都没有打成功。他介绍说，早上六点半到达社区医院时，队伍已经排到两个街道外了。他还介绍说，起码那个队伍也得排上两到三个小时，然后还不一定打得上，因为每天疫苗是有限的。罗女士还说，就是最近不是这个长沙这个事情反复嘛，然后越来越多的人来打了。他还表示，长沙有一些小区已经实施了只进不出的封控措施，他非常担心疫情的进一步扩散会导致更大范围的封锁，进而影响日常生活。中国此前一直在实行严格的防疫措施，从各个关口入境中国时均需要强制集中隔离。此次南京机场的失守导致疫情全国遍地开花，也引发了一些人的不满。有些网友指责禄口机场防疫措施太差，还有人则建议将南京禄口机场更名为漏洞机场，并以此让中国人铭记国家在艰难复兴中一个沉痛的漏洞所付出的代价。武汉的张先生认为，南京的疏忽确实会带来很大经济影响，大家的指责也是情有可原，但从2020年1月疫情爆发开始到现在已经过去一年多了，国内疫情控制也相对较好，工作人员或多或少也会有所懈怠。华尔街日报6月下旬援引知情人士的话说，由于担心新变种的出现以及未来将举办的一系列敏感活动，中国计划至少在一年内继续实施边境防控措施。报道说，其中一位知情人士表示，暂定维持至2022年下半年的安排是在中国国务院5月中旬的一次会议上确定的。中国外交部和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等政府机构的官员出席了此次会议。报道还说，中国官员采取谨慎态度，是希望明年二月的冬奥会和明年年末召开的中共二十大会议能够顺利举行。中共通常每十年进行一次领导层换届，外界普遍预计中国领导人习近平在两届任满后将在二十大上寻求继续连任。金东燕说，中国想达到一个比较理想的状态是不太容易的。中国认为严格的边境防控措施是其能够控制住疫情的法宝。他说，他就信这一套，那他不可能会把这个轻易放弃的。金东燕还表示，他对自己的疫苗不够有信心，所以他也不敢太放开。他还提到，中国的措施更多是从防疫角度出发的，而不是从民众需求的角度。何迈表示，中国对疫情的严防死守是通过群众运动、采取封城措施、严格管理以及全民检测。他说，这是他们的一种办法，但是外界很难猜测中国国内的具体情况。他还说，中国它一向是搞这个群众运动，通过群众运动的那种手段，像这种封城啊，还有这种严格管理啊，全民检测啊，这样的情况呢来控制。从流行病学的角度，从这个我们实验室化验这个技术啊，这些 testing 的角度呢，你普测其实这种是不太符合这个流行病学以及这个实验室检测的这么一个原理的。所以它这种就是说，如果你人没有那么多感染的情况下搞这个，就是说通过这个群众运动，其实呢就是有点那种事倍功半的这么一个效果。
一名南京国企员工向美国之音透露，自己所在公司会组织大家去当地一些社区当志愿者，协助社区进行新冠防疫工作。美国外交关系协会全球卫生高级研究员黄延忠在接受英国广播公司采访时表示，中国曾经历巨大的创伤，武汉的卫生系统也曾完全崩溃。如果政府重新开放，他们担心中国的医疗体系将无法应对另一次激增，特别是在农村地区。华盛顿大学医学院生物伦理学教授南希·杰克则对 BBC 表示，大规模封锁从长远来看也会影响人口的心理健康。他说，如果中国的转变不够快，对社会各阶层的影响将更加严重。以上是美国之音记者华盛顿报道。观众朋友们好，欢迎收看美国之音的时事大家谈，我是许波。人民日报发表原卫生部部长高强的文章，痛斥英美罔顾人民生命健康，单纯依靠疫苗接种，追求与病毒共存，导致疫情再次泛滥。文章批评中国国内专家提出的学会与病毒长期相处的观点，呼吁中国呢要继续清零模式，与病毒于国门之外，将新冠疫情消灭在人民战争的汪洋大海之中。此前，中国著名学者张文宏提出新冠病毒流感化，人们要学会与病毒长期和平相处，遭到社会上毛左人士的痛斥和围剿。那么新冠病毒流感化有没有科学依据？中国围追堵截的行政抗议何时是头？清零的基础是科学需要还是政治需要？举国体制的抗疫模式还有没有可持续性呢？我们今天讨论的话题是清零事关中国模式，党报为何禁题与病毒共存。我们邀请到的两位专家，一位是前外科医生、独立时评人何岸全。何先生你好。许国好，林博士好，这个观众朋友大家好的。另外一位前美国沃尔特里德陆军研究所病毒学研究员林晓旭。林博士您好。许博好，何医生好，观众朋友们好。中国的重磅官媒发表重磅人物的重磅文章，引起各界的广泛关注。我们看到原卫生部部长高强以高度政治化的这个语言呢，抨击英美开放式抗疫模式和国内有关学会和病毒长期共存的这样一个观点，赞赏中国封闭式围堵模式，把两种模式上升到呢是否把人民生命安全放在第一位的道德高度。我首先来请教纽约的何岸全医生，有观察人士认为呢，说人民日报的文章呢，实际就等于把中国国内开始兴起的有关如何对待疫情的讨论呢，下了一个官方的结论，中国自武汉封城开始的抗疫模式不容挑战，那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好，谢谢您的提问。那么张文宏医生的这个与病毒长期共存这个观点呢，其实间接的否定了中国政府自武汉封城以来这种清零和严防死守的抗疫政策。他呢这个变相的宣告了中国抗疫的失败，是中国政府所不能接受的。请大家想一想，既然未来要长期共存，那何必当初这个封城啊，封小区，搞得人心惶惶，鸡飞狗跳，反正早晚都会感染。其实呢，张文宏医生呢说的是专家之言，依据病毒变异和疫苗只能减轻症状，无法防护，完全防护的这个现状呢，给出的这个防疫方案。第一呢，是封堵无效，第二是疫苗可以减轻症状，降低死亡率，这个两个问题。那么中国官方舆论一贯是政治正确至上，把抗疫还有什么奥运会夺金等志在必得的公共卫生体育等目标视为政治任务，无所不用其极的手段呢去执行和完成。所以呢
《人民日报》公开批评张文宏的医学观点，显然代表了中国的官方立场。我猜想啊，即便是今后证实了张文宏医生的所言是正确的，不得不向这个现实低头，与病毒长期共存，那么中国政府和舆论啊，也会弄虚作假，把新冠感染的病人呢、视为流感计算，把新冠疫苗与流感疫苗进行混合啊，制成一种混合性疫苗给每个中国居民接种。那么何医生的意思呢，就是说中国呢是把这个问题给政治化了。那么看起来啊，这个高强的文章表面上他矛头是指向英美，但实则主要是针对国内最近兴起的与病毒长期共存的这样一个观点。上海的张文宏医生虽然没有被点名，但是无疑呢他是遭到了迎头痛击。张文宏这个人呢是个很有意思的学者，他在这次抗疫过程当中呢，他与钟南山齐名，但是官方地位呢显得远远是不如后者，常常呢也发表一些呢政治上看起来听起来啊不太正确的这样一个言论，但是绝对没有高强那种哈、这个欲病毒为国门于国门之外，把疫情埋葬在人民战争的汪洋大海中那种外界评论呢是正统迂腐的这样一个腔调。我来请教马里兰州的林小旭博士，您如何评价张文宏的观点和这个高强的文章呢？当然我觉得高强他自己本身有多重身份嘛，对，他一方面是这个专家学者，另外一方面他本身又是中共的高官，所以这份文章很明确的他是以中共官员党员的这个身份写的，所以这个文革式的言论我们也不觉得太奇怪。那另外我觉得他自己知道在这个病毒方面的专业方面呢，他当然是他的这个声誉不如张文宏，所以他也不敢直接攻击张文宏。那另外我觉得他的这个论点里面其实有一些方面是很有问题的。第一个是其实这个疫情根本就没有离开中国，不是拒之国门之外的问题。去年以来其实根本就没有离开过，断断续续的很多地方都有爆发。只不过呢因为中央政府是一个清零的政策，那么各地的当然就不得不配合，所以呢所有的锅都甩到国外去，所有的都是输入式病例，对吧？所以大家已经很习惯了这个概念，那对于中国老百姓来说就觉得啊所有的疫情都是外面来的。所以其实张文宏这个说法本身是迎合这样一个官方的论调。那另外一点呢，他说要把疫情埋葬在这个人民战争这个汪洋大海之中，我觉得这实际上呢说明了中国的这个所谓的防疫实际上是一场政治运动，并不是高强把它政治化，他只是把这个实质给说出来了。实际上中共在整个防疫的过程中并不是以维护人们的生命健康作为首要的一个任务，它实际上是为了维护政权。所以只要把这个疫情压下去，至于说有多少老百姓在整个过程中付出生命代价，因为多少这个防疫的这个极端手段的次生灾难而造成家庭的这个破产啊，人员的伤亡，他不考虑的。所以实际上这是一场政治运动。那么高强这种方式呢，实际上就把这个事情给彻底说透了。你现在就是在搞人民运动嘛，在搞人民战争，对不对？所以你看现在这个防疫的做法，一个防疫的人员可以以防疫的名义把人民就锁在家里，对吧？焊上门、堵门啊等等，这一系列的做法都是非常极端的文革式的做法。人们已经习惯于以防疫的名义去剥夺他人的权利，而被防疫的也习惯于说 OK 我的权利可以因为防疫而被剥夺。就这样的一种人民政治运动的这种做法，我觉得是非常非常伤害国本的。好的。那么林小旭博士呢跟刚才何医生一样，都是认为呢中国在这次抗疫当中呢实际上是把一个医学问题政治化的。我们来看张文宏与高强的这个文章和观点有一个重要区别，就在于呢前者张文宏医生的观点呢大部分是以科学为依据来讨论问题，而后者呢高强他曾为政府高官，他自然站得更高，更善于从这个政治角度，从中西方抗疫模式这个角度来看问题。我来请教何医生，从科学角度来说呢，人类要不要学会与新冠病毒长期相处？换一句话来问，从科学观点来看，中国的清零模式有没有必要，能不能实现？好，谢谢您的问题。
从科学角度来说呢，人类最好不要和这个病毒长期共存。毕竟这个即使和病毒擦肩而过，这种浪漫我觉得也不要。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病毒啊会导致疾病，而且人类尚未找到针对病毒有效的药物啊。对细菌大家都知道有抗菌素啊，但对病毒其实是没有特效药到目前为止啊。但是呢，在现在的问题是什么？是不得不学会与这个病毒长期共存。为什么？因为这已经是残酷的现实。你没有有效药，然后疫苗又完全不能封堵哦，这个是现实。那么好在呢，已经研发出的疫苗呢，它能够减低或者减轻啊这个病毒对人体的伤害。在中国科学在中国呢，这个科学呢，是为政治服务的啊。以前有这个谋财万金啊，全民砸锅埋铁，砸锅卖铁，这个大炼钢铁的笑话。那么今天也是一样，那科学呢也是为政治服务啊，就是这种结果，劳民伤财。当然了，中国的清零模式啊也不是完全没有科学性。大家知道在传染病学里面，物理隔离啊是非常重要的一环。那这个毕竟这个德尔塔病毒株啊攻破了中国的抗疫金钟罩之前，中国的感染新冠的人数呢，在死亡人数、感染人数在大国当中里面呢，是比较低的啊，这是我们的事实。但是呢，中国政府这种不择手段、漠视人的基本尊严、侵犯基本人权的做法呢，是为人类现代文明呢所不耻的啊。我曾经以为啊，这个中国的清零模式啊，是再加上这个欧美的这个有非常有效的这个疫苗啊，在对中国居民进行广泛接种，哎，中国这样做呢，真的会得到意想不到的效果。但是现在，德尔塔病毒出现了，中国的清零模式呢，必然失败。张文宏医生所指出的与病毒长期共存的状态呢，我认为呢是无法避免的。我再说一下，就是主持人啊，刚才在开场白的时候呢，有一个问题，我想说什么问题呢？就是新冠流感化有没有科学依据啊？这新冠流感化的科学依据呢有啊，其实但是呢不足。为什么呢？说呢，因为比如说新冠这个有这个传染性强啊，容易给受到感染，而且是感染人的呼吸系统啊，这些都与流感相似。但显然呢，这个新冠的这个感染症状呢比流感要严重的多。比如说容易造成肺部感染啊，甚至攻击人的神经系统。大家知道很多病人却突然味觉丢失了。所以呢，这也就是因为什么全世界各国要争先恐后的获取疫苗，甚至呢这个不愿甚至要辞退不愿意接种疫苗的员工。这都说明了新冠这个感染啊比流感要严重的多。新感的这个流感化啊，新冠的这个流感化，这观点呢，其实是一种无可奈何，也是美好的这个愿望。为什么说无可奈何呢？因为这是残酷的现实嘛。人类研制的疫苗无法这个防堵这个感染，所以呢，我说它是无可奈何。那么，对这个新冠流感化，还有我说它是美好的愿望呢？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办不到。新冠比流感要严重的多得多。好的，那么何医生刚才讲出了一个很有意思的观点，就是说呢，从理想上来看，最好不要和疫情和这个病毒和平相处，新冠病毒。但是呢，现实很骨感，无可奈何，没有办法，我们不得不和病毒学会和病毒长期和平共处。在中国呢，实行什么样的抗疫模式，从来就不是一个单纯的科学问题。从武汉封城到这个欧美深陷疫情之后，中共一直我们看到呢，试图占据道德制高点，把西方模式和中国模式呢，把它对立起来，凸显中国体制优势和这个治理能力。我来请教林博士，有人说高墙的文章呢，就再次把抗疫情的问题政治化，从此新冠疫情流感化，学会与病毒长期相处等观点将在中国没有立足之地。您怎么看这个问题？
在中国政治清零这种模式已经运作了一年多嘛，所以作为这个政治正确的话，那么国内的整个官僚体系的系统它必须沿用一尊的这种定下来的模式，那么地方的官员还有科技界的人员、公共卫生界的人员，他不可能去否定这种模式。所以如果高强写这篇文章，我觉得是整个政治气候把它推到这个位置上，它要起这么一个作用。那么当然其他的这个声音我觉得会被压制掉张文宏当然是提出了一个重要的一个思考。那刚才何医生也提到，确实是这个病毒在这个它的致病性、传播性上都超过了流感病毒。现在 Delta 变种的这个传播力，大家知道这个R0 这个参数的话，传播力的一个参数它已经达到了接近于这个水痘。那这样子的一个传播力当然是远远超过了流感。所以其实人类社会现在面临的困境就是说这个病毒传播力非常快，而且通过气溶胶传播，所以常规的一些你戴口罩啊，这个其实是很难挡得住这个 Delta 变种的。那么人类当然就必须和这个病毒就是换一个策略进行这种对抗这个疫情。所以国外的话，其实所有的疫苗公司也不敢说现在我的疫苗能够预防感染了，对吧？你看所有任何的疫苗公司都是说整个减少重症、减少死亡率，所以这些疫苗公司也要明确这一点。那只是说这些中国的领导人他们自己去想要在政治上达成一个清零，因为他们脑袋里一直有这个过去2003年 SARS 防疫的一个概念，他觉得我用极端的手段，用那种小摊商模式用翻仓这个医院的模式我用这种极端的手段把社会的整个运作停顿下来，我就可以控制住疫情。他一直陷在这种模式当中，而这个带来的这个摧毁性，对社会秩序的摧毁性的作用，他就不去进行认真的评估。所以在中共这种模式下，他当然就是不是以不在乎人民生命和财产各方面的损失，这方面的代价他是不考虑的。所以中共官员一直讲不惜一切代价，对吧？所以这些实际上真正付出代价的就是一些老百姓韭菜，对吧？所以是很遗憾的，就是说在中国政治的这个权威远远超过了科学对于公共疫情的这个评估，应该怎么样调整策略，怎么样能够应对新的变种的威胁，根本就没有这些方面就是能够真正在定夺政策方面能够有一个积极的作用，我觉得是很遗憾的事情。好的，那么刚才林博士提出了一个很有意思的观点就是他举出这个2003年的 SARS 病。那我请教这个林博士一个问题。继续请教 SARS 病毒您认为彻底消灭了吗？其实也没有严格的消灭，因为这个不同的病毒它有自己流行传播的这个周期你就像每年的季节性的流感，它什么时候来的，为什么会来，那么每年到了冬天为什么会来，那么夏天它到这些病毒躲到哪里去了，对不对？就是其实这个病毒你就像是一波一波的这个浪潮一样，它有一个自己的一个库，然后定期的它会来。那么对于 SARS 的话，这一波的病毒它来的时候它并没有形成一个全球传播的一个趋势，那么经过一定的控制主要在中国实行控制就能够压得下去，这是我觉得病毒传播本身的规律。那另外一点，对于 SARS-CoV-2 这个新冠病毒很不一样的一点，就是当时中国让这个病毒传播到全球各地以后，这个 SARS-CoV-2 它马上在全球拥有了很多很多的实验田，可以这么说，这个病毒在很多的国家在医疗环境比较脆弱，而且人们的免疫系统比较多的人有免疫缺失的这样环境中进行大量的实验，培养出大量的变种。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变种在各州，对吧，这个非洲、美洲、欧洲、美国都有各种的变种。那等到印度的 Delta 变种出来，它已经就找到了一个非常合适传播的、具有超强传播力的每个变种。所以这个整个病毒的传播的概念，因为中国当初把它传向全球，已经使得整个病毒占据了一个优势。这个跟当年2003年 SARS 完全不一样的状况。好的，那么高强的文章就认为呢，与病毒共存是绝不可行的，也许他从2003年的 SARS 病毒那儿强行的把它压下去了得到了一些灵感。高强文章认为呢，与病毒共存绝不可行，英美等国的与病毒共存已经给全球的抗疫形势带来了严重的后果。中国，高强说，中国绝不能重蹈覆辙。那么我来请教何先生，中国武汉封城控制了疫情之后，正值欧美
国家深陷疫情之中，北京呢处处自诩高出西方一头，那么就请您客观介绍一下中国和欧美国家不同的抗疫模式，以及您对这两种模式孰优孰劣的这样一个看法好吗？好的，谢谢您的问题。中国模式呢是清零和严防死守，那欧美模式呢是通过疫苗的广泛接种达到群体免疫。两者的抗疫模式孰优孰劣要根据科学和道德两个方面来评判，因为大家都是人嘛，人是有道德的，对，所以不能光仅仅凭科学来评判。中国的抗疫封城，把居民区封门，还有禁止居民外出购买生活必需品，这种做法呢显然违反了国际人权法案当中有关公民利益、公民权利的这个条款，是野蛮的非人道行为。那欧美等西方国家呢绝对不会容许这种情形发生。显然呢中国方式有效但不足取，没有一个现代文明的国家呢会效仿中国抄中国的作业。中国模式虽然短期能够跑赢美国，长期比较的话，我认为在明年大概欧美西方国家会领先中国一步达到群体免疫的效果，而中国呢因为国产疫苗效率低下，最后要靠引进西方的这个信使核糖核酸的这个疫苗技术才能有资格呢与病毒长期共存啊，与长期共存也要有资格的。那么中国呢围追堵截这种方式呢没有尽头啊，也不可能有尽头，这是中国体制和国情所决定的。中国以前有句话叫人定胜天啊，毛泽东共产党认为人的意志呢可以凌驾于自然之上，现在呢用在抗疫就是用在抗疫方面呢就是围追堵截清零啊，封小城封小区封大楼，甚至挨家挨户封门，动辄呢一个地区全民核酸检测。所以呢这个大一统集权国家呢他们通过行政手段解决一切问题啊，包括奥运会金牌还有这个新冠病毒的抗疫防疫。这样做呢当然不全是坏处，好处也有啊，因为否则这个国家也就难以为继了。比如说这个人民公社啊，这个砸烂攻坚法这种文革的共识呢不会再有了。为什么？因为对共产党政权是反受其害的。说行政抗疫也好的，说这个中国的行政抗疫的好处是什么？他们这个是人为的牺牲了民众的利益为代价的啊。声音的，他们通过声音的阻断了病毒的传播链，感染人数、死亡人数呢被限制在一定范围里面。中国的死亡人数低，这是事实。但这种野蛮的抗疫方式，毫无人道的抗疫方式，限制人身自由，剥夺民众自群权的中国式抗疫，在世界上绝大多数国家是不可能发生的。生命和自由，国家和个人，孰轻孰重，文明国家和中国完全有不同的解读。谢谢。的确啊，体制不同，看问题的眼界方法也不同。北京动辄呢就把疫情管控提高到社会制度和治理能力的这样一个高度，来处处彰显中国的举国体制、社会管控严密以及呢数据监控体系的这样一个优越。那么我来请教林博士。我们都知道中国呢是一个集权国家，它拥有上传下达的政治制度和从中央直到街道办事处的这样一个政权组织。国家掌握一切社会资源，百姓处处呢可以说无所不在的，处于国家无所不在的这样一个监控之下。这一切西方自叹不如，他想学实际也学不来。但是问题是除了中共自诩之外，国际社会，刚才这个何医生也提出这个问题，国际社会恐怕很少有人会认同中国的这个体制优越，会抄中国的作业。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实际上我个人觉得中国在现在的防疫战中，它所采取的主导思想实际上是一种超限战，就有点像这个当年这个解放战争中这个长春围城一样。长春围城当时牺牲了长春老百姓几十万人，但对于中国来说只要取得战役胜利就可以。
那么从去年你大家看看武汉分城的情况，有多少民众是无辜的困在家中被得不到救治死亡，或者甚至是这个缺医少师造成的这个伤亡，这个中共根本就不统计，对吧？他的死亡人数也不统计，所以他整体上来说，现在的防疫也是这样一种超现代的这种模式，他根本不在乎中间会有多少的这个伤亡，对于他来说都算一种 collateral damage， 对吧？就说这个战争中的这个不可避免的这个伤亡一样，对他来说，只要对方能够维持住这个政权就可以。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当然西方社会不可能去操这种不计人命代价的这种作业这个是做不到的。而且呢，对于中共来说，现在采取这样的方式来对待中国老百姓呢，它实际上也是通过大数据这种方式呢，加强了对社会的监控。所以人们在这种运作情况下就是很多人甚至知道，对吧？前不久还在网络上曝光一个个别的人他的这个具体行踪啊，他的细致到每一分每一秒他具体做了什么事情，就让老百姓心里形成一个非常强大的一个恐惧，一个概念，就说你的一举一动都在政府的监控之下，我把你关在这个小区里面，你什么时候要出来都是可以在监控之下的。所以老百姓已经习惯了这种强权的这种控制，你的自由可以随时被剥夺，你的隐私可以随时被曝光。那么当然就是通过这场战役，实际上是这个政府实现了对社会更强的控制，而且让老百姓习惯了这种控制。那么在这种情况，老百姓就真的很难真的出来抗争就是觉得，而且那概念上，包括这些防疫人员的概念上也发生了变异，他都觉得只要是防疫，我任何形式都可以采取去剥夺他人的权利，实际上是促成了这个社会的分裂加剧了社会的矛盾，而且用斗争的形式来强化一些这种人们的思想，我觉得是非常可怕的事情。好的，那么事实上呢，当新一波疫情出现之后，我们看到中国的清零模式已经出现了这个捉襟见肘、难以为继的这样一个局面了。观察人士都注意到，除了动辄封城和封闭管理造成巨大经济代价之外，人民呢也因为严密管控所带来的生活上的种种不便，渐渐地失去了耐心，管控人员与民众的冲突日渐增多。我来请教何医生，高强提倡的那种严密封锁围堵的行政抗疫模式呢其实不是什么新模式，从古代和中世纪就有。那么在现代社会，这种模式还有多少可持续性？好，谢谢。只要这个一党专政的模式不变，这种中世纪式的封闭模式将会继续下去。中国的问题很严重，严重在于他们只会选择中世纪封闭的模式，不会选择其他。那么为什么这样说呢？有人会问为什么他们不学习这个西方模式呢？有的，他们学习西方技术生产疫苗，他们会学习这个西方技术进行核酸的检测，他们会学习西方技术建立生物研究所，采集病毒培养病毒，给病毒做这个基因测序。但是他们只愿意学习西方的技术，而不愿意学习西方的人文科学思想。中学为奇，奇学为用。他们认为中华文化博大精深，比西方文化高明的不知要多少倍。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老祖宗把宇宙都参悟透了，西方人你们行吗？西头痛一头，脚痛一脚。而中医呢，能够治疗整体，还有调经活血、平衡阴阳，还能治胃病之病西医你行吗？当然不行以前中医大夫要这个给这个病人把脉现在不用，是在中医医院里面，只要给病人做一个化验拿着化验袋，这个中医大夫拿着化验袋开这个处方，开这个中医这个药方，已经很科学了吧？对，所以呢，一个自以为是的民族，能够好好的认真的向他人学习吗？不能。既然不能，那么就只会中世纪封闭式模式。好的，好比习近平只会学这个毛泽东的独裁者。好的，那么谢谢。那么最后还我们还剩下一分钟时间，我们给林晓旭博士一点请他来做个结论。您认为中国的这个清零模式还那个能有多大的可持续性？我觉得中国的清零模式是
痴人说梦，是实现不了的一个愿望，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因为这个基点的话，就是中共的自己的人定胜天的思想，而且我觉得他的采取的封闭模式还不仅仅是中系的做法，这是共产集权下面的一种做法。那么对整个社会的伤害是非常大的，对经济的摧毁，对社会秩序的破坏，这是非常非常严重的。只不过是官方没有去统计这方面的数字，而且呢，刚才你提到中国的这种集权的体制，实际上除了这个强权以外，它也会造成系统性的腐败。那么各级的官员都在撒谎，所以从这个防疫的这个各方面的数据来看，都是假的，不管是真正感染的人数啊等等，各方面都是充斥的假，而给人们造成了虚假的一种安全感，这个是非常误导性的。好的，我们今天时事大家谈讨论呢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感谢两位专家参加我们的节目，两位先生发表的都是他们个人意见，不代表美国之音。好，我是许波，我们下次节目再会。疫情一年半后，越来越多的人达成共识，新冠将长期存在，我们要学会跟病毒共处。一些国家政府正在鼓励民众回归日常生活，向新常态过渡。新加坡、英国、美国等国家已经取消了几乎所有的疫情限制措施，饭店、商场恢复营业，体育比赛也照常举行，公众在户外不必再戴口罩。那科学家根据什么来判断新冠难以消除？在病毒继续传播的情况下，后疫情时代的抗疫之路要怎么走？那些采取零感染措施的国家要如何重新调整战略？今天我们邀请斯坦福大学医学院副教授、医疗预防及成果政策研究中心主任王志宏博士来分析和讨论。王博士，非常感谢您参加今天的访谈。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那首先我想请教王博士，科学家是根据什么来判断这个新冠病毒不会马上根除？其实我们这个冠状病毒啊，一直都在我们人群中，它大概是我们一般感冒的 20% 都是冠状病毒。那这个新冠病毒就只不过是个新的冠状病毒。那这个新的病毒呢是目前是比较强的啊，但是呢它会不会消失呢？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比较长一点的才可以判断，因为这个病毒是一个 RNA 的病毒，那 RNA 的病毒在复制的时候它会出错，那它有时候出错的时候呢，它这个病毒就变弱了，那变弱的它就消失了，那有时候它复制的时候它出错，病毒变成强了，它就更具有感染力。那我们就像最近的 Delta 的 variant 就是这样子哈，它就更具有传染力。那但是病毒变成太伤害这个它的 host， 就是我感染到人的时候，它伤害性太重的时候，反而把这个人这个人可能就死掉，就没有办法再传播给下一个人，所以它也不能够太强，那它传播力呢是可以速度可以增快啊，更有传播性，但是杀伤力如果太强的话，它也不对病毒来的生存来讲也它也对它也不利的，所以我们要看它的复制的时候，它出错的时候到底是变更强还是变弱，那我们当然是没有看到变弱的那些病毒，我们只有看到变强的那些病毒而已。您认为这个我们和这个病毒共存要有哪些前提呢？第一就是说，大家如果还没有打疫苗的，赶快去打疫苗，因为这个疫苗它其实可以预防重症，就是说打完疫苗以后很少看到人家会有重症的。好，那这个就是一个共存的一种方法，就是说你就算得了也是轻微的。那我们之前的一些疫苗，比如敢说流感的疫苗，也不是100%有效。有些人打流感的疫苗，他还是有会轻微的一些流感的症状，或者是打的这个水痘啊，他还是会有一两粒的水痘，不是完全就是 100% 的这个保护哦。但是去打他是会预防重症的哦。那另外就是说我们其实还有很多小朋友都还没有打，因为12岁以下的小孩子现在目前还不能打，
那当然12岁以上的我们就大鼓励大家去打，那12岁以下希望可以赶快有疫苗可以打。那个后疫时期呢，那因为现在疫情还没有结束，所以要讲后疫时期比较难讲，但是其实得了这个新冠肺炎以后，它是会有后遗症的。那很多得的人，比方说他有长期的头痛，或者是他感到一直都感到很疲倦啊，或者是头脑思考的时候想不清楚，或者是他会比较这个他的注意力呀、会比较没有这么像以前这么好，所以我们要观察他的后遗症，然后要对得过新冠肺炎的人，我们可能要想办法让他可以就医，让他可以对他的工作或学校有一些比较好的安排，让他们比较可以这个放学。那现在美国、英国啊，还有新加坡等国家已经采取了似乎是终结疫情的一些措施，采取一些开放的措施。像美国现在已经没有什么，几乎没有什么这个限制了。您觉得现在为时过早吗？是这样子，那个因为这个疫情已经一年多了哈，一年半以上了，那全部都封闭也不太行啊。那现在就是说，第一个步骤就是赶快把这个疫苗的施打率啊把它提高。那其实要开放啊的时候要注意几件事情，就是说其实室内开放跟室外开放是不一样的。我们在室外的话，因为空气比较流通，那所以呢病毒呢比方说一从人的口或者鼻子跑出来的时候，它就马上冲淡在这个大气中，所以其实在室外受到感染的几率是相对非常少的啊。那在室内的时候，因为空气流通有限，那有时候呢因为这个空调的关系啊，它还会不断的回来，所以在一个密闭的空间里面呢就比较会受到感染。所以如果要开放的话，我是建议说大家如果要到外面吃饭你是需要outdoor 比较好，在室外的 dining outdoor 是比较好的。那不要，如果是在室内不要待太久啊。那另外就是说在室内还是建议大家在密闭的空间可是还是戴口罩哦。现在 CDC 也是慢慢在改他的这个 recommendation 哦。那还是需要做这个接触者的追踪哦。如果有人有跟新冠肺炎的人接触了，那你还是要去做 test， 那还是要隔离避免传染给其他的人。那我们在开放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就是说，比方说我们心脏在跳动啊，你不可以一直就用紧的，这样没办法跳动，你就有时候要松这个血才会进来，然后再紧，再松，再紧，跟我们人是一样，心脏跳动也是有时候需要松的，所以你在疫情的控制的时候，你不可以完全都是紧的，这样的话人家会受不了，所以我就是在这个疫情比较少的时候，你可以稍微松一点，那疫情又回来的时候，你就是要注意的，要戴口罩，要有一些公共场所就不可以有这么多人去啊，所以这个我想可能就是你在讲怎么跟新冠肺炎共存啊。那我们就是像生一场大病一样，你生一场大病的时候，你不会马上想出去跑步出去玩，你如果慢慢要恢复，这个我们这个社会也是一样，让它慢慢的恢复的这个。到慢慢进入正常状态，所以还是需要一段时间啊。就像您说的，这个一直长期控制一年半了，人在精神上也受不了，那个经济也要重新启动才能继续向前发展。那些曾经采取这个关闭政策的国家，比如说新加坡，它正在放弃零感染，可是它开放了以后，在七月底。疫情又有回升，然后呢赶紧的就收紧了这个政策。那像这样的国家，那些采取零感染政策的国家，它现在重新开放会不会出现新一波疫情的高峰？它的风险有多大？这个零感染本来就很难，因为总是有些你没有查出来的它可能没有传播那么远，所以这个零感染这个概念可能要修改一下嘛，就是说
它你可以把它维持在一个感染率以下，哦，那这样子社会就可以继续的来运作，哦，那至于说这个在这个经济层面的影响，那有些人他工作是需要面对面人去的，哦，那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用电脑上班，所以呢这个疫情呢影响每一个人是不一样的，那尤其在社会的比较lower socioeconomic class， 就是说他可能要出去劳动阶级的他对他的影响是特别大的。哦，那一个国家我想在针对比较低收入的补助可能要增加。那这样子社会才会平等，才不会社会差距才不会因为疫情扩大。那至于说会不会影响其他的人，我觉得一个社会要开放，那每个人都有每一个人的选择。有些人说诶我不想打疫苗， OK， 但是呢这个是他个人的选择，但是社会也有社会的选择，就是你一个国家是要为全体的人民来思考这个 greater good for society。 那所以呢我们会变成说没有打疫苗的人他可能能够进出的场所就会越来越少，就是说你没有打疫苗你可能没有办法去电影院，你没有打疫苗你可能有些公共场所包括学校都有可能说你没打疫苗你就可能不可以参加100个人以上的课，或者是不可以到 cafeteria 去吃东西。好，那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这个空气到底是属于谁的，我们之前呢比如讲说有人想抽烟有人不想抽烟，所以这个空气到底是谁的，是想抽烟的还是不想抽烟的，其实空气是大家的，所以要有一个规范，这个规范也就是说社会有一个规范如果大家认为说对社会最好就是要打疫苗，那你如果是不想打而不是不能打，那你可能会有所限制，就是说对不起这个地方是不抽烟的地方你不可以进来这里那可能会有所规范，这样子社会才可以继续的运作。那当然在民主社会里面呢，就是要有一个共识这样子才可以推动。那对于那些比较贫穷的国家，它的疫苗接种率非常的低比如说用数据看世界这样一个机构叫做 Our World in Data， 据这个机构统计低收入国家的接种率呢甚至只有 1%。 那有人就提出如果一些国家首先开放恢复常态了以后，对那些国家的人可能是会把他们置于危险之中，你怎么看这样的说法？当然还没有接种很多人的国家暂时不要完全开放因为这样子对他们国家的人民会有危险如果接种率超过 30% 甚至 60-70% 这开放的话就比较不会危险，这是确实这样。那在另外一方面，澳大利亚它继续采取零感染的这个政策，那七月底悉尼的感染日平均日感染人数呢达到了大概是180人，所以悉尼就非常的紧张，又把这个封城的措施延长到八月底了。悉尼的官员说必须要等到这个感染的人数几乎是零才能放松限制，你怎么看这样的政策？美国的每一个国家它都有它的民情那它也有它的这个控制疫情的一些措施我想我们是用概念来讲，就是说你不像心脏跳动，你不可以完全紧，也不可以有时候就要放松一下才可以社会才可以运行。那至于哪时候放松，我觉得每个国家自己去决定，包括它的疫苗接种率，包括它的传播有几个 case 来判定。所以这是可能就是我们新常态的一个模式，就是疫情低的时候放松，疫情高的时候又收紧。那这在今后会不会像流感季一样，我们每年会经历一次新冠季，要不要不断的打疫苗呢？这个也不一定，就像刚才讲，就是说有可能或许这个新冠疫苗有一天它变弱了，就是说它在复制的时候它忽然有这个 mutation 它变弱了那可能就慢慢的就不造成危险好，非常感谢王志宏教授。
那感谢斯坦福大学医学院副教授、医疗预防及成果政策研究中心主任王志宏博士的分析和点评。来宾发表的都是个人意见，并不一定代表美国之音。感谢收看《时事大家谈》，我是叶凡，下次节目再会。中国卫生部前部长高强日前发表题为《与病毒共存绝不可能》的文章，批评世界疫情再度泛滥，是因为英美盲目解除和放松疫情管控，单纯依靠疫苗接种的抗疫模式，追求所谓的与病毒共存。文章提到，与病毒共存绝不可能，应该是有你无我、你死我活的关系。在抗疫期间被中国网民力挺的上海复旦大学附属华山医院感染科主任张文宏，早前曾经在多个公开场合表示，世界应对新冠疫情失败，中国需要做好与病毒并存的准备。他上个月底也在微博发文，表示日前爆发的南京疫情让大家明白疫苗无法把病毒完全清零，他建议中国当局学习与病毒共存。高强的文章在中国网络引发热议，认为是隔空反驳张文宏的言论。有网民说，估计下一个被收拾的就是张文宏。中国流行病学业内人士周女士驻外接受本台访问，他说现在中国最关心的是严格管控，当中也包括政治因素。他相信因为张文宏这种说法与西方类同，而与中国的管控方向相违背，因而被攻击。主要是因为之前都这种防疫的措施，他们觉得是一种制度的优越性。现在这种情况，国内外内政外交这个样子的话，他应该是就像之前的消息说的是要封锁到起码封锁到明年的年底，这个也不光是完全病毒考量，也有很多换届啊政治等考量管控。我觉得时事评论人郭女士对本台表示，这么多年以来包括流感在内的各种病毒也难以清除，所以认为要与病毒共存是必须面对的现实。有的没一点科学，就是这么多年还不知道，包括天花病毒也都是从疫苗来预防的，你根本没办法把它给灭掉，到最后呢它就在这个世界当中跟人类啊就是共存。最后呢经过多少代以后呢，可能是毒性减少了以后，毒性减弱了，像流感病毒一样，这感冒多少年了，流感病毒多少代了，这流感病毒都消灭不了。中国卫健委最新公布，过去一天新增143人确诊新冠肺炎，当中35宗来自于扬州一个检测站，因为设置不规范以及组织混乱，导致多名民众接触一名确诊患者，爆发集体感染。而我三名工作人员以及32名检测居民在潜声三代传播。据亚洲电台记者吕希、韦海星香港报道。法国总统马克龙为了遏制第四波疫情并拉高疫苗接种率，6月9号推出了健康通行证，并逐步扩大适用范围。自政府规划健康通行证以来，多了近700万人预约接种第一剂疫苗。可是也有许多民众反对这项措施，认为侵犯人民自由，连续四个周末在全法各大城市抗议。法国卫生部长维宏表示，健康通行证和接种疫苗应有助于避免实施新一波宵禁和封城，而且政策寄出就不会撤回，至少会实施到11月。健康通行证从7月21号起进行第一阶段的实施，容量超过50人以上的文化娱乐场所、电影院、音乐厅、比赛场馆和主题公园都必须出具健康通行证。宪法委员会在8月5号认定健康通行证的部分规定符合宪法，允许扩大健康通行证的适用范围，以应对新一波的疫情，要求公众9号开始在日常生活中都需要出示健康通行证才能自由进出密闭环境。法国民众需要出示疫苗接种证明或近期检测呈阴性反应的证明，或是染疫的康复证明，才能获得采快速反应二维码形式的健康通行证。对于居住在欧盟以外并在国外接种了欧盟药品管理局认可疫苗的法国和外籍人士，负责旅游事务的国务秘书勒莫尼5号宣布，
允许在欧盟以外接种了疫苗的游客获得健康通行证，不过健康通行证只接受欧洲药品管理局授权的疫苗，也就是今天在法国授权的四种疫苗。欧洲事务国务秘书伯恩说，欧盟允许一些国家自行决定接种俄罗斯或中国疫苗的人进入其领土，但是法国不在这个案例内。无论哪种国籍，法国不接受也不承认没有欧盟认证疫苗的接种者。也就是说，不论在哪个国家，只要接种了欧盟认可的四种疫苗，入境法国都是可以拿到健康码的。但若注射的是其他国家的疫苗，即使是法国籍，也不能通过疫苗获得通行证。包括匈牙利国家的公民，如果打了中国或是俄罗斯疫苗，也不能获得法国的健康通行证。法国民众苏珊娜说，Je pense que le gouvernement français a raison, que c'est la Chine qui nous a envoyé. 我认为政府的政策合理，是中国将病毒传染给我们，传给全世界的。中国疫苗的可信度值得怀疑，至今他们都给不出明确资料来通过欧盟的检验。法国并不是实施健康通行证的唯一欧洲国家，丹麦首先推出了疫苗通行证的规定，没有遇到太大的阻力。意大利的绿色通行证规定6号开始生效，奥地利现在也需要出示健康通行证才能进入餐厅、剧院、酒店和体育设施等公共场所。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蔡琳巴黎报道。自今年7月30日以来，全球各地的数十个团体陆续参与了一次联署活动，旨在就南加州自由雕塑公园的中共病毒雕塑被焚事件发声。8月10日，自由雕塑公园理事郑云接受了本台记者的采访，他表示，自由雕塑公园的理事们认为，中共病毒雕塑被焚事件应该引起美国政府的重视。雕塑园的理事们也是第一时间召开了网络会议，我们讨论了这个事情，觉得还是要通过一定的渠道去向美国政府还有美国警方去申诉这个事情，让他们感觉到这个事情的重要性。中共病毒雕塑由习近平的半个头部和半个骷髅头的形象组合而成，布满了红色的新冠病毒株模型，在侧面会有红色镰刀斧头符号，落成于今年6月4日。今年7月23日下午，该雕塑被身份不明人士纵火焚毁。郑云说，在焚毁事件发生后召开的网络会议中，自由雕塑公园的理事们决定发起一次联署活动。我们就定了要发一个声明，全球联署，以海外的反共的组织为主，去联署这个声明，扩大这个事件的影响，引起美国政府和相关部门的重视。自7月30日联署活动正式开始以来，全球已有数十个团体和个人加入。自由雕塑公园创办人陈维明向记者介绍了联署的情况。这次的联署有美国不用说了，那么加拿大、欧洲的法、荷兰、德国呀等等，澳洲和纽西兰啊，还有日本等等，全都联署了。那我看了一下，包括台湾、香港有关组织，还有蒙古的、西藏的都看到了。陈威明认为，焚烧中共病毒雕塑的人破坏了艺术作品的表达自由，这种纵火破坏的行为是对言论自由的威胁，影响很大。这次的联署，这么多的团体都纷纷要求和希望联署的话呢，那就是说它不仅仅是美国的一个问题，它是带有世界性的影响的问题。美国民间人权组织中国民主教育基金会是自由雕塑公园的股东之一，参加了本次联署。中国民主教育基金会会长方正表示，焚毁中共病毒雕塑的行为属于在美国的土地上破坏艺术作品和公共设施，是对美国法律的蔑视。他说，我们参加这个联署就是要让大家知道这个事件的重要性、严重性。我们这个联署主要是针对美国社会，尤其是针对美国政府或者美国政界来重视这件事。在焚毁事件发生后，洛杉矶的政治团体去国者宪政研究会是第一时间赶往案发现场的组织，该团体也是本次联署的参与者。
去国者宪政研究会会员王学用认为，本次联署的目的在于呼吁更多团体的加入和追究纵火者的责任，以此来告诉接下来可能要进行同样犯罪的人对他们的一个警示，就是说你做的这个事情是要受到法律责任的。那我想这个事情就是我们联署的最大的意义所在吧。本次联署活动目前仍在进行当中，香港人团体美国香港人会馆在8月11日加入了联署，该团体负责人布鲁斯表示，我觉得这一次联署活动可以促进美国政府重视这件事，在美国我觉得这次联署活动可以促进美国政府重视这件事。在美国的土地之上焚烧抗议中共暴政的雕塑，不只是对于民众财产权的侵犯，也是一种助长极权主义的犯罪，与海外志同道合的反中共团体合作抗争是我们香港人的责任。中共团体合作抗争是我们香港人的责任。目前联署声明的内容已经公布，在这份声明中，联署者就中共病毒雕塑被焚事件发出呼吁，希望美国政府认清这次来自专制暴政的挑衅事件对美国的伤害，追查事件起因和来源，并共同阻止中共邪恶势力的反人类罪恶。该声明的英文版则将在近期提交包括美国国会在内的美国政府机构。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孙成，旧金山报道。陈为民先生您好，全球数十个华人团体8月4号发出联署通告，要求美国政府彻底调查中共病毒雕塑被毁事件。您是否知晓这份联署通告的事情？请您介绍一下这份联署通告的情况。是我一直在主持这件事情，那么雕塑公园有很多理事会的成员，那么现在这个审理材料呢就让飘飘在审理，写信呢用找了几个也是我们理事会的成员，把这封信的中英文最终版本的是昨天晚上才定下来的。那么联署呢一直已经在各方面展开，那个有美国的不用说了，美国的所有的民意组织和自媒体的，那么还有就是加拿大的、日本的、澳洲的、纽西兰的，还有最大一块的是欧洲的各个国家，像德国呀、法国呀、荷兰呀等等，就是说全世界的，应该是涵盖了全世界的所有的民意组织和一些社团。因为这个事情如果在美国政府再不加以制止，因为中国有个句俗话嘛，杀人放火嘛，他是已经在美国这个自由土地上敢以这样放火来焚烧，他不仅仅是焚烧一个雕塑，也不是一般的刑事犯，而且他是有非常有组织预谋研判的，有一些他们把这个雕塑第二次破坏的时候把那个样本拿回去研判以后用什么罪能给他打倒，因为原来他们用钢缆，就像这边你也看到过的，前段时间有钢缆把雕塑一直在拉倒呀，他们想这个雕塑也想这样的拉倒，结果呢因为太大，而且里面钢筋跟基座基础的很牢固，没有能够拉倒，所以他们把这个锯下来的一块材料拿回去，然后就用火攻。那么我们在现场还找到了燃烧棒，他们里面放的燃烧剂把这个摧毁，就是烧毁。那么当时救火车也来了，通知警方，警方在通知我们，而且是在光天化日之下做的这个事情。因为当他们第二次破坏的时候，第一次破坏的更早，先把摄像头呀、灯光呀，我们有那个太阳能灯嘛，全都已经在树叶的前已经把它给剪掉了，就第一步破坏已经他们成了。那么我们也报案了给警察，警方也记录。那么第二次报案是他们可能是非常的清楚我们的行踪，那一直在研判我们的行踪。第二次攻击就是我离开那个洛杉矶去旧金山访友的时候，在我一个推特跟方正他们在那边的联欢，因为方正也是有名嘛，那么他们都知道，一直在观察这个事情，那么就观察到这个情况。然后第二天就是我发出这个推的第二天，那边就被破坏，后面锯开一个大的口子，那钢缆都圈在这个雕塑的
面还没来得及拿走，他作案手册啊什么都在那边。这是我在旧金山发车的第二天发生。那么当我们的狱中就开始报案嘛，报案以后呢，警察也来照相拍照了什么东西。那么我当时看到这个情况呢，我就马上就轮班，晚上八点到早晨七点必须要值班晚上。那么每天有三人在那边值班等我回来，再做进一步处理。那么我想那我跟他们那么讲，我说我大家再过几天就回去了啊。那么去可以修补这个雕塑。大概我打电话呀或者什么，他们都有这种监听，或者所有的行动都在监视当中。就在我就要回到洛杉矶的前一天下午六点钟的时候，那么就起了大火。这座雕塑七月十六号遭到第一次破坏之后，您报告了当地的警方和美国联邦调查局。美国联邦调查局表示将介入调查。一个星期之后，雕塑在七月二十三号被焚毁。那么到了今天，已经过去了两个星期多一点。您在推文中说，国会议员史密斯誓言要查出纵火焚毁中共病毒雕塑的罪犯和幕后元凶。您方便透露一下，美国执法部门现在就雕塑被破坏到被烧毁整个事件的调查进行到了什么程度？那么您对查清真相抱有希望吗？这个我不是特别的清楚，但就是说原来呢，他的调查级别的可能提高了一些，原来是当地警察，现在是是那个警探在调查。然后呢 FBI 协助调查，因为他属于州的嘛，这个事情发生。那么级别是否高低，那其实根据美国政府是否要真正的跟中共翻脸，如果他不想翻脸的话，很多事情是没有调查结果的那么如果他真正要跟中共翻脸，这点是对联邦调查局和 CIA 的话，还有这种是小菜一碟了。有那么多证据，我们有很多证据，我也这边不便公开，这些都可以的。而且当地他们也摄像头什么时候到这边来的，是吧？这而且我们当时也提供有车的型号，在我们发现都可以，我们上去询问啊，是否迷路了，在雕塑公园比较大嘛，是吧？就是黄昏的时候，傍晚晚上的时候，他马上就飞快的速度就逃走了。而且在里面开车，我知道不是所有的人可以很飞快的开走，因为这个道路就是压出来的道路，没有真的马路。所以说如果很快，他要非常熟悉这个情况，这个熟悉甚至要超过我，所以他一直在这边怎么进出怎么进出，知道他才能在这么快的速度离开，是吧？那么这次他们已经踩点已经是很长时间，自从这个雕塑的开始制作已经有方面说是有人对我进行关心，有关方面说，就是说他们一直在关注这个雕塑的进程和怎么给它烧毁。所以说现在已经到了一个极点，就是也是美国那一个九十天要拿出这个病毒报告，是官方的。那么我们这边是民间的，本来它仅仅是一个艺术品，一个表达了一段历史真实的一个艺术作品，但是现在呢，它已经变成一个就是各方共防的一个很重要的里程碑的这么一个堡垒，已经变成这样了。所以我非常希望就是美国政府能够彻查这个事情，因为关系到，这不仅仅是关系到一个雕塑们，就是关系到我们海外华人，特别是追求自由民主的华人的生命财产，在他们表达自由艺术创作自由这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几点。人们说生命可贵，但自由更加重要。当我们自由被剥夺的时候，表达被剥夺的时候，作品被焚毁的时候，如果说美国这个宣称最为自由的、最为强大的自由国家，他还不能保护我们的话，您说世界上还有哪个国家能保护
自由的公民了，追求自由的公民了，那就没有了。这现在已经变成一个拉锯战，在这个沙漠上面，这个自由教书公园，一个要摧毁你们的言论自由的表达，一个要坚持言论自由的表达。所以我希望美国政府从这个事情上一定要撤他，不然的话对美国公民的打压，现在他打压的是在美国的华人规划的那些公民和居民。那么如果他们这个得手而可以逍遥法外，没有绳之以法的话，他们会加剧这种侵略性的渗透和打击，是吧？颠覆美国的自由民主的政权。他如果这次如果几个月FBI 也没有任何消息，什么也没有消息，不能像那个塔利班当时绳之以法的话， OK， 他们下次可以杀人，可以灭口，是吧？因为美国政府就是说说样子，不会采取行动嘛。他们也知道真正采取行动他们是不会得逞的，但得逞以后可能会绳之以法，是吧？这个指向非常明显的。因为大家一般的人都知道，不像九幺说，哎呦，是哪个恐怖主义，是不是？他不太会打电话是哪一个恐怖主义，是阿富汗还是伊朗的还是哪个国家。但是这个是非常明显，就是共产党知识领馆来进行，就足够了，指向是太明显，就是说美国政府要这样是可以做到。所以说我们这次为什么海外那么多年没有联系，这次呢他们感觉到自身的危险，如果美国再不进行调查的话，那海外的那些异议分子异议人士呀，是啊，那个自由独立的作家艺术家呀，是吧？那些还有那些网民啊，他们随时可以收拾你们啊。因为你看这么大一个火烧，你们都没有做出任何反应，就这样过去的话，那么他们在美国这个土地上会更加猖獗，而且在世界范围各个世界各个国家也会更加猖獗。他这就是一个试金石，在试你们美国的容忍度和底线。哎，我是这样认为。这次联署的，你看从欧洲到日本到天涯海角的新西兰，他们都联署，就是他们意识到自由和专制的斗争啊到了这个节点上，所以呼吁世界上最强大的美国政府一定要把彻查这个元凶是谁，把他绳之以法，这样对我们的可以在海外的自由土地上可以自由的发声啊，那这是一个莫大的幸慰。但是如果彻查不出来，人人自危，可以这样讲。您曾经表示会和团队再塑一个新的中共病毒雕像，再毁再塑，您并且相信一定会赢得这场拉锯战。当前正值美中在新冠病毒源头问题上激烈博弈的时刻，美中关系被认为在后疫情时代将会非常紧张，有不少人担心在这种情况下破坏行为会变本加厉，甚至会延伸到您和团队的个人安全。您是如何看待的个人安危？您认为外界的这种担心存在吗？我是说是生死之度啊，这不是说的，就是说可能跟每个人的性格有关，有些人珍视生命，我呢当然也是这样珍视生命，生命是非常重要，有了生命我才能有那种创作啊，就是比较踏实的那种把一个一个作品呈现出来，让留给后人也好，留给同时代的人，就是六十天安门呀，像病毒雕塑呀，当然你没有了生命什么也都没有了，是吧？但是生命的价值在于它能否把一些东西给表达出来，如果你没有表达，就光饿的过一辈子也没什么太大意思。当然我珍惜生命，但是也不怕那个整个生命被扼杀。其实我都去过叙利亚，无所畏惧，就是说，对吧？当然我的朋友们也是非常的关心我，就是说和我的团队，我的团队受到威胁当然是过去都有，父母被吊销了，在中国的银行卡被吊销了，让他离开我们啊，不要去做这种事情，那么他们也有这种情况。我们知道
自由雕塑公园发生过多起破坏事件，中共病毒雕塑被烧毁之后，自由雕塑公园是否发生过新的破坏事件？现在应该没有，我呢也现在我们人数也有限嘛，就是我们其实也装了一些摄像头在那边，然后我也把那个文轨现场啊整个围起来了，大概有几十平方这围起来了，就是就像9.12一样的保存现场。那么现在也准备做个牌子竖在那边，就是原来这个雕塑是怎么样的，文轨后是怎么样，因为文轨过个几年风沙可能也不那么黑了，是吧，那就是感觉现场感觉差，所以我们现在拍了照片放在，然后什么时候建什么时候毁什么情况，我们将在边上再竖一个习近平病毒的雕塑出来，那么这个就做一个遗址，就像9.11一样，就让人更加真实的感觉到这些人心底的黑暗，他们是怎么样对这个一个艺术作品表达了真相的艺术作品来进行摧毁的。感谢旅美华人雕塑家陈威明接受美国之音的电话连线采访。